你快不？幸好你是个女的，问这个话。你要是个男的，这话我还不敢回你。你快不？你很快，你们都挺快的。Hello， 早上好，早上好，你是我的男粉宝宝。男粉宝宝也要挂粉丝牌啊，男粉宝宝。今天估计会有很多黑粉宝宝，今天可能会有很多黑粉宝宝，黑宝宝。哎，我觉得，你看，我觉得这个熊猫特别适合咱们这个直播间，为什么？我的粉丝就是有白有黑，是吧？白的吧偏多，哎，黑的偏少。哪里有黑粉宝宝？你们等等，黑粉宝宝马上到达现场，你们等等。今天估计又是一场游击战直播啊！大家先做好思想准备，好不好？我们预备开始就随时抛。最近啊，我又到达了一轮新的网暴巅峰啊！真的，我跟你们讲，我这3年下来啊，大规模网暴我已经数不清了，我已经数不清我经历了多少次了，而且是一次比一次大，一次比一次严重。妈呀，我跟捅了马蜂窝一样。真的，我真的跟捅了马蜂窝一样啊！本来吧，我就是一个大家的互联网闺蜜而已，是不是？你们看，说的我多牛掰，我到今天为止不也就拿个手机，连个麦都不带的在这跟你们播吗？是不是？我还是走的这种极其接地气的路线，本来只想当一个普普通通的互联网闺蜜，没想到成了大家的众矢之的。哎，又压上了，哎，才华太多的掩盖不住。哎呀，大 V 挂我，是啊，要不然呢就是想抢我的女粉，要不然呢就是想攻击我，吸引他们的男粉。你说这事儿闹的怎么办呢？流量密码。流量密码呀！哎，来欢迎大家来到我的直播间啊！然后呢，我们每周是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由于本人是一个非常非常容易被大家攻击的对象。所以说呢，我们的直播间经常面临大规模举报被关播。那么呢，在这个情况之下，希望大家可以到我们的圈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然后呢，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边告诉大家什么时候开跑。然后想要学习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想要了解我们的哼哈10点半功能提升的宝宝们都是一样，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直接私我们下播以后会来回复你们的。好啦，我们开始连麦了，感谢门房秦大爷，我终于发现了秦大爷是我一个非常忠实的男粉，是不是？起码已经关注我好长时间了，已经连着来给我送过几10场的礼物了，感谢。Hello， 不是录屏这是直播这是直播。你好。哎 ，Hello， 你好。你好，曲曲，很高兴能跟你连麦。你好，哎，你说。能听到吗？可以的，你说。我先来介绍一下我的基本情况。我今年42岁，是一名家庭主妇，居住在2线城市。丈夫呢经营一家公司，年入1000W 左右。他的性格呢是生意男。我们有一个11岁的儿子。我在念稿子，sorry。现在的情况是，我发现他劈叉了他的秘书。当然了，他不承认，因为我没有逮到实锤。但是呢，这个事实基本上我是可以确定的。这个女的呢是个大龄未婚单身，37了，本地人，和她父母一起居住。
这个女的就是工作能力很强，也很能吃苦，属于那种经常11、12点还要在公司加班的那种。然后生活上的事情，什么订餐订票啊，也给我老公打点的，就是非常妥帖。然后我感觉我老公已经很依赖这个女的了，就是方方面面有点离不开她了。前天我要求他把这个女的开掉，他说这个女的已经参与了公司太多的业务，包括一些灰地带的东西嘛，就是不能随便动了。但是呢，我觉得主要是我老公心里不想开掉那个女的。我现在问题是什么？我暂时不想扯证，因为呢劈叉的证据不足，我觉得就是摊牌的话不是太利于财产的分配。然后呢，我跟我老公常年没有10点半，他之前也一直存在 PC， 其实也已经是我这边睁只眼闭只眼了。但是现在这个情况就是，我觉得这个女的整天跟他搞在一起，我担心如果再过个2年，他们把公司的资产转移，说不定再生个小孩，那我就很被动。所以我就是现在不知道该怎么办。首先关键是你老公跟你之间米是怎么在给？现在就是每个月发工资嘛，大概1个月10W 左右吧，从公司账上走。所以说他1年划到你这边的就100多。对。你有小孩吗？有小孩。然后这个费用涵盖小孩吗？涵盖。全涵盖，相当于这个10个 W 是家庭开支。对。那他年入上千个 W 这个事儿你是怎么知道的呢？你通过什么渠道了解呢？因为他手机上有公司账户的进出那些我都是可以看到的，而且我们有固定资产这块都是在我名下的。就是手上没有多少现金。他手机上关于公司的流水进出你能看到，你能拿到流水吗？你能拿到流水单吗？能拿到，可以拿到，因为公司财务这块，反正我想去查都是对我公开的。财务账是对你公开的是吧？对，我不参与公司经营，但是我随时可以去查嘛，他也没有拒绝。你是男孩还是女孩？男孩。男孩。多大了？11岁。11岁。然后你们现在是在国内的几线城市啊？2线城市。2线城市。那你是觉得他们2个人搞在一起会怕对你的这个维生关系造成动摇是吗？对。还是说你是怕对财产造成动摇？当然主要是财产，因为维生关系已经这么多年了嘛。我想知道你是怎么判定你老公是生意男的呢？他就是生意男，典型的生意男，就像我之前听过您的课嘛，就是我不知道怎么描述，就是做什么事情都是首先看利益吧，以结果为导向嘛，典型的这种思维路径。你家庭情况是什么？你老公做生意有借助你家里的力量吗？这倒没有，但是他也是白手起家。当初比如说我们20年前认识的时候，我方方面面条件绝对是远优于他的。在当时的情况下，我可能也是他心目中的一个小白富美。那现在他的业务你还有相关的利益关联吗？利益关联没有，就是我也是公司的法人，然后大概也有一定的股份，当然大股东肯定是他。那你觉得，首先第一点你觉得你跟你老公还会再有孩子吗？不会。不会。那你能够劝他去做那个渣吗？肯定不肯，以我对他的了解。这个肯与不肯，那不是得闹吗？对啊，但问题就是我没有实锤啊。不是这个东西不需要实锤啊，不是他跟别的人怎么样，这个东西不需要实锤。你想让他做这个事情，只是你们2个人之间的事儿。我知道他肯定不愿意呀，他绝对不会同意。你认为没有实锤，那你怎么能判断他跟那个女的实质性的关系呢？因为实锤太难了呀，实锤我不知道那个成语能不能说那个4个字的成语，除了那个他才会承认呀。之前其实他一直 PC 连消费记录我都能找出来，他都可以赖掉，都可以说这是我给客户付的，我自己并没有带人家怎么地，就是你没有这种证据，但是各种间接证据其实已经可以确定了这个事实。只有间接证据，没有实际证据。我的觉得我的想法是这个样子的，就是其实主要呢还是要防止他有载，就是说他只要是没载的情况下面，其实都还好。你所谓的这个什么资产情况外流，如果他已经把这个固定资产写到你的名下了，然后你还能随时查公司的账的话，其实这个事儿的发生概率就不大，因为他要做这个动作必须要有动机。
如果一个人这个女的37岁，对吧？然后呢，只是帮他做事儿的，然后跟他又没有崽的情况下，他有什么理由去而且你对他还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他有什么理由这么去操作呢？他没有动机，除非是他有崽，他才会有这个动机，否则他没有这个动机。因为这个女的她可能想长期跟这女的绑定，觉得她工作很能帮她干活呀。我跟你讲啊，是这样的啊，如果你老公是一个生意男的话，他非常简单，他脑子里只有2个字叫利益，对不对？他想的无非就是用这个人怎么好用怎么用，他是这么想问题的。他实际上是在利用人家对他的感情，然后让别人更加的服从于他，他其实是这个概念啊。是的，对呀，所以说你所谓的这个心里怕的这个东西，它必须要有一个非常强烈的动机才能引发。这个动机除了崽没有其他动机，他不可能光因为他跟那个女的感情引发这件事情。但是我觉得他如果跟他感情很好的话，他万一就是想跟他一起生活，想跟我这边断掉，也不是不可能。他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他米都可以不要，我告诉你。以我的判断，他不会不要米。那就对了呀。你现在手上拿到的固定资产有多少啊？家里房子都是我的，大概3000 W 吧。我觉得这个男的是这样的，一个生意男，他是绝对不可能说为了一个没有崽的女的想要什么把你们的资产转移到他那儿去，根本就不切实际呀。对，那万一他们生崽了呢？所以这就是问题呀，这个就是我跟你说的问题。我觉得你要在这个点上跟他2个人干架，要吵。我又没管你，我又没说你跟别人怎么着，对吧？但是我只是有这个担忧，仅此而已。所以说我要在这个点上，我要先跟你说好。那如果你不愿意，你的动机是什么？你要问问他呀。如果你不愿意，你的动机是什么？那这个事儿会不会，比如说对身体健康什么的，我感觉有个毛线，这个事儿是我没有什么对身体健康没有影响。哦，就是这个点，因为我跟你讲啊，就是任何一件事情，你现在已经想得很明白了啊，米我也想要的，哎，这个维生关系暂时我也不想破裂的，那我唯一的最大担忧无非是怕他对别人过度上头，对吧？然后把米搞出去了，或者怎么样。是的。但是基于你可以随时查账的情况下，他直接这么搞，这不太现实，他要费很大的劲去搞。他为什么要费很大的劲去搞？对，有什么事情必须触发这个事儿？他现在没有这个事儿，必须触发这个事儿。而且那个女的会动这个脑子的，我告诉你，如果说那个女的啊，已经方方面面啊，把她照顾得很那个的话，然后她自己又是一个大龄单身的话，她会动这个脑子。所以说这个是你一定要跟他2个人搞到底的，争取的东西。问题他现在不承认他跟那女的有，不用承认，你不需要他跟别的女的怎么样，你也不需要证明这件事儿，纯粹就是因为他现在多大？跟我一样42。对呀，你就跟他说男人中年危机这个事情不好讲的。你说反正我们2个人以后也不准备要小孩了，你就把这个事搞了。你说搞了，你想你在外面怎么玩怎么那个，我一直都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的一个态度，很清楚，对吧？但是在核心的原则性问题上，我不能做让步。你就在这个事情上面去跟他磨。他对小孩怎么样？对小孩，我觉得是一般，因为其实基本上他说在外面，小孩都是我带的。反正我跟你讲啊，你们啊有的时候是这样的，就是男人呢对于孩子亲职投入少了，知道吗？其实在这个点位上，他说他没时间呀，他说他有没时间呀，说没时间，这个东西都是可以争取的，知道吗？这个东西都是可以争取的。还有一点呢，就是你那个公司大吗？公司我不知道你大小是什么，反正流动资金大概在一不是多少人账上，人几十号吧。人家公司也不大，如果有机会的话，也可以把你熟悉的人安插在公司，稍微帮你观察观察，别的倒也没什么。我觉得主要还是孩子问题，好吧？好的，好的，就这样啊，拜拜。谢谢继续啊，谢谢，拜拜。哎，今天第一个案例上来，是不是非常能够为我证明？是吧？我们的直播间明明是什么样的案例都有，但是啊，有心之人呐，真的
他们实在是心眼子太坏了，这些人真的心眼子太坏了，是吧？你说你们有没有在我这个地方看到非常非常切实的商业斗争？你们有没有在我这个地方看到非常切实的商业斗争？我前2天看到有一个那个博主，就是也是一个做商业的一个博主，然后他说他干短视频的这3年，他以前是做实体的，他说他干短视频的这几年，他说他见证了他这辈子都没有见证过的恶心。他见证了真的是这辈子，他说他以前做实体已经觉得这个商业斗争已经够恶心的了，他说他这几年见证了他这辈子没有见证过的恶心。为了抢流量啊，为了抢客户啊，为了在这个里头去分一杯羹啊，真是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什么话都说得出来，真的是这样，太现实了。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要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啊。还有啊，姑娘们，刚刚这个连麦的女孩子啊，我还有一点忘记讲了。还有我们直播间里所有的女孩子，你们一定要关注10点半这个事情啊！如果你跟你的老公常年都没有这个事儿，你不要自己啊把眼睛一捂啊，我们没问题，我们都挺好，我们没问题，是吧？你自己心里会慌，你在慌什么？你慌就是因为他跟你之间没有身体链接，但是他跟别人有，你们知道吗？所以你才会觉得，万一他太上头了，怎么办？幸好这些男的呢，大概率他是极致权衡利弊的一个产物，幸好他不是恋爱脑，你们知道吗？所以说在这个点位上，尤其是当富太太的，千万不要掉以轻心。我是不是跟你们讲过，男人就2个口袋，是不是就2个口袋？这2个口袋只要干净了，那么基本上来讲都不会出什么大问题。在他身体情况还可以的时候，还年轻气盛、年轻力壮的时候，男人就2个口袋，你把这2个口袋一定给我死死扣住，明白吗？想要稳固的家庭地位，想要健康又长久的婚姻关系，是吧？想要所谓的梦幻中的白头偕老，我告诉你们，这2个点你们给我死死扣住一个是米的口袋，还有一个就是10点半的口袋，2个口袋死死扣住，别的东西都是扯淡，懂吗？就这俩玩意儿它有限的，我跟你说，它就是有限的，它再多它都是有限的，好吧？能力再强它都是有限的，你们就记住了。10点半的口袋是什么？哎呀，乖，你别是原厂设置，你不是原厂设置就不能问出这种问题了。你要问这种问题，我建议你们呢到我们这个哼哈10点半提升班上来一下，好吧？我告诉你们，女人在这种事情上也不要太软弱，明白吗？这个是权益，这个是她必须履行的责任跟义务，明白吗？不是说只有男的要求女的履行这个责任跟义务的，女的也要求男的履行这个责任跟义务。为什么？因为在你这个地方没有用，就会用到别的地方，就是这么简单，好不好？凡事都是讲个大道至简。我跟你们说，凡事都是讲大道至简。哼，男人在不在直播间？我讲的话合不合理啊？你们要骂，你们心里慌不慌？骂的时候心里慌不慌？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门房秦大爷是慌，你跟我多上点供，我少说2句。秦大爷，你给我多上点供，我少说2句。
啊。然后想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女人呐，千万别自欺欺人。有人把这个世界的真相告诉你了，你要是还是选择不相信，那就没办法，是不是 ？Hello， 你好，谢谢秦大爷，我准备说门大爷。Hello， 你好，你好，你好，说话。好热啊，熊猫太热了。怎么都没声音啊？你好，哎，你说，蛐蛐你好，有声音。你说，你好，我很高兴能够和你连麦。是谁在说？是我下午生活里一个指南针。你好，因为我是92的本科，颜值6分，脾气好，看起来比较乖的类型。然后围城内有一个5岁女宝，没有认识你之前是一个典型的恋爱脑。没有要彩礼原价，然后倒贴钱，和围内认识10年，中间他聊骚2次伤我心，然后给的米也不能缓解我的生活压力，后边就有点各过各的意思。我觉得这段关系要爱没有，要米也没有，就产生了扯快乐证的念头。但是因为财产分割有歧义，对方不同意。房子是婚后男方爸爸给的，但是我除了那个装修的米，我们是婚后过户的，其实也算共同财产。他现在要求房子归他，女宝归他，我出每月抚养费。对于这段围城关系，你有什么建议吗？然后现在我是出来北漂了，因为我娃娃脸看起来比实际小4、5岁，在软件上遇上了几位男嘉宾，大概5位，请您帮我分析一下。第一位我觉得是黄帝男，年轻30左右，资产有2000万。他们公司和苹果有生意往来，要求我听话，10点半要求高。他开心，我体验觉得一般。他隐瞒了很多自己消息。他围内情况我没问，但是他说过不想只是给我米的关系，想让我做他女朋友。他大概不会一直用米，需要我对他有感情，需要我的忠诚，只在工作日跟我联系。他许诺1个月给我5W 的生活费，再给我租个房子，因为我刚到他的城市租下来还没见面。他说之前因为苹果单位查的严格，只能给现米，这一阵审查严格，不方便动账户，只有给我米，现在米都没有落实。我疑问就是，如果见面的话，这个米应该怎么样？他如果拖延，我该怎么处理？如果是骗子的话，我应该怎么办？你停一下，他的手机你停一下，这男的现在给你了吗？还没有，1分都没见着呢。还没见。是的，因为他需要给现米。那别扯淡了，第2位，没有就不用扯淡了啊，第2位。第2位是博乐男，是个60岁的爹爹，听他和周围的人的描述，这才想不飘有了。哎呀，你说话我有点听不清，来口齿清晰的说话啊。认识2、3天，一直试图跟我推进10点半关系，主动提出要帮我安排工作，让我在北京站稳脚跟，提出可以让我给我米开店，我出2，他出8的比例。我出40W， 他出160W， 注册一个公司，存在一个共同的账户上，开店的收益可以归我，但是本金都是他的。每个月给我1到2W 维持基本生活开销，说愿意拿50W 给我读 MBA， 过1、2年可以过户给我一套在京的房子。如果我过户条件不满足的话，给我注册一个公司过户到我的名下。因为我记得你说大多少岁要付出多少，就一直没有和他推进10点半的关系。我提出把这个开店的钱先给我，他很不高兴，说我没有生意人的思维，准备薅一把就跑，想用共同账户来制衡我。因为我们2个人的想法不一样，我就没有同意10点半，就不欢而散。现在他是去港澳台玩了，地球上也没有那么积极，我应该怎么处理这个大佬的关系？这又是一分批没出的呗。就给了2K。哎呦，再见，小姐，你这在哪儿遇到这些大骗子？这都是啊，你这是哪儿遇到这些大骗子？
是，然后第3个是也是软件认识的，第1天吃饭还不错，第2天约我谈拳，然后期间在公共场合表明他围城内不会和我进围城，想和我及时行乐，然后我拒绝了，多次拒绝之后，我们在按摩房他强行跟我发生了，然后因为我一直哭说要找警察叔叔，不要违规啊！好。然后他慌了，说因为他要出门20天，太喜欢我了，怕离开的时候有变化，所以急需和我确认关系，问我应该怎么做才不生气。我说我要米，然后他用手机给我转了1W，我说不够，他说他问要给多少，我说要20个，他说现在现米只有4W 多，给我转了3.2个。然后我拿到米之后说，因为是担心害怕他突然的行为如果带走了我不知道怎么办，他表示理解之后，我们一起去买了，然后采取了紧急的措施，就没有揪着不放了。他说他愿意负担我的基本开销，不会让我饿死，但是我觉得程度也就是这个样子了。我想问这段关系应该怎么处理，要不要值得推进？来，你说4号，然后是4号，我的妈呀，我要吐血了，快点！认识的他就是一直想跟我推进10点半，然后说让我带球给我开店，做老板娘。但是我期间发现他曾经就用软件选妃，我就拒绝了。他关系还可以，我想知道要不要借助他的关系来发展一下自己的生意。然后5号是一个男嘉宾，认识3年，家境普通，但是异地，他年入20W，因为特殊职业1年只能见2次，今年想跟我推围城被我拒绝了。我俩关系我是高位，就我说什么就是什么。我觉得这个算我的一个退路，虽然说不太好，但是我想知道这个关系断不断。我的诉求就是搞米。有没有？有。多少？给了大概5W。啊？5个。多长时间呀？2年。哎呦我的妈呀！你还有5号吗？没有了。小姐，你这个快乐证不能扯啊！你这快乐证不能扯啊！你这是个纯猪脑子，你这走哪儿被人骗哪儿，你这搞毛线呢你！哎，我们做事情之前先看一下自己啥智力水平啊！你这完全稀巴烂，好吧？你这没有一个拿得出手的。我建议你好好的在你的这个围城关系里头待着，真的，好歹你这个围城关系这男的倒不是个骗子。人呐，都是在对比当中出成绩的，知道吧？本来听你这个家里围成这个吧，我也没听出来个啥，我也没认真听，我本来没觉得有个啥，把那个后面的5个一听，好，选第1个，这后面你这都什么玩意儿啊？你这都啊？你这都什么玩意儿？你好好的经营你的围城生活吧，好吗？没有金刚钻的不揽瓷器活，知道吗？行。你要是觉得你自己声音好听啊，嗲么啦唧的，你可以去做个直播，哎，你播一播，看看有没有大哥给你刷票，好不好？行。然后我还想问一下，就是如果面对一个陌生的环境和一个新认识的人，需要就是说自己的真实情况吗？不需要。我看起来可能会不需要。妈呀，你是不是你看过《金贵的关系》没？没有，我也是第一次。你一定下去看一看《金贵的关系》，好不好？你看一下《金贵的关系》啊，你千万不能按你这个思维路径往下走啊！你这遇到多少个男的都没有用，知道吗？遇到多少个就是骗子。本来那男的不是骗子，他一看到你就觉得这我不骗你一把，我都觉得有点过意不去，你懂不懂？是，我就是因为一直就是看起来脾气比较好一点，所以我就可能容易被人拿捏。你不是看起来脾气好，是智商问题。我跟你讲，不是脾气问题啊，小姐啊，是你没见过世面，你对男人没概念，懂吗？这些你看，所有的东西，我跟你讲啊，我们一切稀巴烂的关系都要以对方的真实付出为前提，为唯一衡量条件，知道吗？所有的语言都不予参考，明白吗？所有他们讲出来的话都不予参考。
我们去判断他的话能不能落地，是要通过他前面的行为做认证。他前面付出了，他说他前面付出了5个，他说他后面能付出15个，我信。他前面付出了50个，他后面说他能付出150个，我信，懂吗？他前面屁也没有，他后面说什么要跟你搞200、260、300，那搞毛，那都是个毛，听懂了吗？听懂了。2K 那不叫付出，那吃顿饭都不止。是，所以我就挺纠结的。你纠结个毛线？你还没听懂？你纠结什么？这些人都那上不了台面都还纠结，你有纠结的东西吗？有选项才有纠结，这些人都不叫选项。哎呦，下去学习好不好？不要被人骗，好不好？你不说在外面搞得大富大贵，你起码不要被人骗，行吗？快乐症先别扯啊。行，那快乐症先别扯。那我想问一下，就是关于工作上，如果说，我想干个销售的话，有什么行业可以推荐？你干毛销售？你就去当个主播试试。我跟你讲的就是正道，你也别搞什么销不销售了，好不好？你干干主播，哎，你还可以靠你这个甜美的嗓音，可能你长得也比较清纯，说不定还有大哥，你那个1个月收的打赏不止那几 K， 好不好？好，就这样，谢谢支持。你看吧，最近啊，这些鬼男的啊，不吻合我的受众的，非要在那聊我干什么？给我们又拉进来一波啊，看不懂的这客户。这一个脑子比一个脑子糊，咋的？这啥情况？这些蹭我的流量的这些鬼男将，烦死！哎呀，所以啊，我老说。我跟你们讲啊，其实说实话，人呐都是血肉之躯，知道吗？包括我在内。你们说我这个人内心强大不？我强大，但是呢，我也要不停的通过跟自己对话，然后来稳定自己的心态的。我每天啊，在互联网这个风浪之中啊，如何让自己坚定的站在这里，跟你们讲这些。你们看我每次写文章，其实你们看我每次写文章，我不仅仅是在对你们输出，我更多的时候其实是在跟自己对话。我不断的在稳定自己，不断的在认可自己，不断的在肯定自己，一遍又一遍的告诉自己，你的发心是对的，你要相信你自己。你们知道吗？每天你们知道我的后台一打开，那骂的呀，那个威胁啊，那都是啥？都没眼看的都。我每天要不停的跟自己对话，但是什么东西能拯救我？直播能拯救我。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真的在直播的时候，我感觉我在救命，我真的我在跟你们连麦的过程当中啊，我真的觉得我是在救命，我的妈呀！真的，再多的哎呀彷徨，再多的怀疑，再多的被误解，就在我这直播的4个小时里边，全部都化解了。真的都化解了。我跟你们一对话，我真是我感觉我自己比活菩萨还活菩萨。来，他没有关注的宝宝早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Hello， 你好，你好，哎，你说啊，终于连到你了。我介绍一下我的情况，就是我现在是23岁，然后在体制内工作，家境是比较小康的水平，大概长相6、7分。然后我对象呢是比我大12岁，在某一个大苹果的系统里面工作，然后家境大概是 A9这样。但是他有个短板，就是比较胖一点，大概有200-300斤。200-300斤叫比较胖一点，你这个话说的，我感觉这是你真爱啊！对，
为我对外在是不太看重，然后刚在一块儿的时候，他就非常积极说很喜欢我，然后就疯狂的 push 结婚的事情，当时呢，我可能也没有操作好，我家提的那个彩礼什么都比较高，就被他杀价到几十万这样子，然后他说什么一起买房，然后他家出2/3，我家出1/3，我不太理解他这个操作，因为他是属于比较有实力的那种，后面渐渐在相处中可能对他也比较有感情，然后就妥协到100个。相处的时候我比较小，年龄比较小，也比较作，然后也比较爱吃醋。他是属于那个脾气大，然后比较多偶的状态。遇到事情也不会怎么去跟我沟通，然后还说过一句话，他说完了，我今天这一场要拉垮了，我跟你讲，今天这场整体水平彻底拉垮了。你接着说。他说我可以管你，但是你肯定不能管我。然后就一直让我官宣啊什么之类的，特别强势。中途的时候，朋友有给我介绍过对碰的对象，然后我加了，但是没聊天。他当时起疑了，还一直拿我那个手机看他的疑心啊，什么各方面都比较重。比如说我去做脸什么的，没接到电话，他都会觉得我是不是在外面玩啊，或者是怎么样。后来大概是前3个月的时候，他就对我比较冷淡。我问他是什么原因，他就说是自己比较忙。就是也不就是也没有说是什么原因，也不是去沟通的那种类型。我当时觉得他可能是因为我有点作，然后或者是觉得我提的彩礼比较高，想杀价或者是之类的。过半个月呢，我们10点半还行吧，可能是这个原因，他过了半个月又来找我说复合呀，然后说了很多软话，但是没有什么物质付出。当时呢，我又跟他提到了彩礼这个事情，他就是没有给我一个准确的答复，就说回去问问父母，然后一直到现在都没有答复。现在我们俩就属于那种不冷不热聊天的状态。就是他也没有什么付出，然后结婚方面也没有什么诚意。中秋节国庆节的时候还提回去说让我跟他一块回家，我觉得就是找我10点半可能，然后我也没有答应嘛。我觉得对于推进我们结婚也没有什么实质性的作用。然后现在我就是想问曲曲，就是不知道现在这段关系要怎么经营继续下去，然后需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因为我觉得他的可能可以让我跨越阶层吧，就是他的家境。姑娘你多大？23。第几次听我们直播啊？就一直都有在听。一直都有在听，你听了个啥啊？我们说被光环迷惑的宿命是，被光环迷惑的宿命是什么？白皮。还答得上来是吧？咋的呢？你觉得自己比较例外？你是觉得自己与众不同吗？每天照镜子的时候觉得我操，我就是这个全世界的独一无二，是吧？别人看中光环的宿命是被白皮，但我不是。为什么呢？因为我看中的是一个300斤的光环，别人的光环没这么大，是吧？没这么大只。别人的男的又高又帅的看中光环被白批，那我看中个300斤的光环，我还能被白批吗？你是这个逻辑吗？你什么逻辑？就是感觉以后包括小孩啊或者怎么样的都能。你见过他爸妈吗？就是一开始就见了。刚开始就见是吧？那我估计你已经是见他爸妈的第108个了。那我估计你已经是第108个了，好不好？然后过年过节也基本上都有回他家或者是怎么样。然后呢？他父母有给你什么吗？没有。他父母认你吗？什么都不给，你觉得你跟他啥关系啊？他爸还找我聊过，说
当时有问我就是对结婚是怎么看的，对我们俩的关系是怎么看的，然后说想结婚就尽快结，然后他说财力他会给一个吉利的数字，就是说然后说彩礼这个事情就直接跟他谈就好了，也不用跟他儿子谈，反正他儿子最后也是要向他要钱。他爸有跟我聊过。我觉得你不要太幼稚好不好？妈的，我跟你讲啊，姑娘，你啊才23啊，听得到吗？Hello， 说话。听得见。我说你才23，不要跟垃圾纠缠，好不好？300斤呐，啊，300斤还要多哦，还要杀价，他还手上会点 PMA， 你看出来没？这男的绝对是学过的啊！我告诉你，我可以100%的告诉你，他是学过的。对，我有感觉，好吧？就是300斤多哦 PMA。杀价，这4个元素加起来，啊，就这你还要你还要跟我说你能通过他跨越阶层，你能通过他净身出户，你能通过他变成二婚，然后净身出户，这是你能通过他办到的。你要经营啥？你经营你自己好不好？那我觉得就是现在看就是放弃这段关系是比较最合适的一个做法。我告诉你，你知道这男的为啥他晃了一段时间他又来找你了？因为那边那女的又不行了，然后像你的好欺负，知道吧？好扒拉，哎，一扒就动，多顺手呢，对不对？又没脑子。那别的女的吧，看他这个鬼样子，又胖，对不对？然后呢，又多偶，又这又那，还早搞点 PMA。别人女孩子聪明啊，别个女孩子跑了呀。然后呢，他就再来找你这个蠢呆瓜，对吧？就你，选择大于努力，好不好？因为我觉得之前他还是就是刚相处的时候，他还是对我不错的，付出意愿也比较强，所以那是的，他一个300斤的男的，他要是一上来他都不带装的，他怎么把你搞到手呢？我想问一下，怎么着呢？有人天生喜欢300斤，你是那个特殊群体。对，他前期就是付出都比较多，然后对我也比较关注。我都说了，人家这个知道自己别的条件不行吗？他上来不得砍，不得砸，不得先表现好一点，然后把你先笼进来，那下套嘛，不都这样下？对，后面他开始杀价，或者是然后不沟通，比较冷暴力的状态，我就觉得很不对劲了。行啦，你最大的幸运是你今天连了这个麦，好不好？别在那一直猪头猪脑的，还看我直播，问题也能答得上来呀，往自己身上套啊，咋不套呢？因为我觉得跟他在一块儿也比较开心，就是也没有什么。因为你太年轻了呀，姑娘啊！你现在这种什么开心啊？啊，什么开心？你开心你还来连我？每年都开心你还来连我？啊？对，所以我觉得现在最大的收获就是今天连了你。哎呦我的妈呀！不要自欺欺人好不好？什么是开心啊？因为他还挺有米的，看着还挺有光环的，我跟他在一块挺有面儿，是吗？其实也还行，就是觉得，也不缺啥，就是那种感觉。我跟你说，姑娘，不要年纪轻轻的时候啊，就觉得一个男的带你吃了2顿好饭，这个就给了你一种跨越阶级的想象，知道吗？这个是最耽误人的青春的，我真的跟你讲，这个是最耽误人的青春的，懂吗？隔夜的金不如到手的铜，任何时候的付出一定要拿到，它才叫付出，拿不到的都不叫付出。所有跟他自己相关的光环没有用到你身上，就与你无关。所有的价值不作用于我，等于没有价值，好不好？你不要把你最黄金的时间浪费完了，你再去回头想我今天说的这个话，那就没有意义了，好吗？对，我之前是觉得他家是不是觉得我图钱呀，或者是……哎呀，不重要，都不重要，明白吗？重要的是你要什么，你不图吗？要图就给我好好图，懂吗？
对，现在就觉得没有什么物质付出呀，就觉得比较稀巴烂了这段。好，就这样挂了，拜拜。想跟我聊什么呢？想让我说什么呢？你们重复这些东西干什么呢？不要在我这里寻求安慰，好不好？我不会安慰人，我长这么大我都没学会这个功能。我跟你们讲，我只会骂。永远的给我记住了啊！我跟你们说，你们在这个世界上想要去追求任何东西，它都是合情合理的。OK， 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基于我们自己内心的欲望而活的，好不好？我们基于我自己内心的欲望而活，但是错的是什么？错的是你想追求的东西，你怕人家说你追求，你不敢承认你追求，那你就是大错特错。为什么？因为当你装傻的时候，别人会比你更装傻，明白吗？如果你也喜欢装傻，人家也陪着你一起装傻，你为了你自己的那点所谓的什么自尊心，然后呢，最后所有的目标都达不成。因为所有的人他都会用这个点来作为你的弱点，拿捏你，攻击你，对不对？我跟你们讲了的，任何人说你喜欢什么，你是不是看上我的米啊？你说要不然呢，我看上你300斤的身子，懂吗？这么沟通，这个很愉快，顺向沟通，好不好？你就问他要不然呢？他说你不能，我可以管你，你不能管我。你说为什么呢？你问他一句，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凭什么呢？你说这是你找我再要一重权益吗？你要这个权益的时候，你不充值，你不付费啊？对不对？就这么聊，知道吧？不要永远的一边呢又想要去攀一个高枝，是不是？想要通过婚恋跨越阶级，一边呢又怕别人说你图他的米。你自己是不是首先把自个儿活拧巴，对不对？你把自个儿的活拧巴了，人家看到你，你就是一坨纠结的毛线球。你说你是一坨纠结的毛线球，你还怎么达成你的目的？最大的坚强其实就是坦然面对自己内心的欲望。我想要什么，我就要什么。要的过程当中讲求方式、方法、态度、时机、话术，仅此而已。但是没有所谓的一个什么要的过程当中再想一想还要不要，要的过程当中想一想要的对不对，要的过程当中衡量一下要的应不应该，有毛病，早干嘛去了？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 EV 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会回复你们。我跟你们讲啊，你们在我的直播间里头啊，一定要学习的是什么？学习的是我的态度，明白吗？学习的是我怎么面对自己的态度，坦然的面对自我，这个就是你们走向强大的第一步，对不对？面对这些人呢，首先你要把我在直播间里面跟你们讲的话给我记住了，下次遇到类似的这种人的时候，你脑子不用反应，直接就能给他怼回去，对不对？你说你自己对自己没有要求，对不对？300斤，你说你要减肥不减肥，你还指望别人怎么不看你的米，看你的样貌，哼，对吧？你说你只能说，找一个女孩子不嫌弃你的外表，是不是？你说你可以说，你说你找一个女孩子不嫌弃你的外表，对吧？然后呢，虽然她看中你们家的物质，但是她没有想着把你的变成她的，她只想着跟你共同经营。你说你可以这么思考问题，这个叫合情合理。你说你没有的东西，你非要别人看你，对不对？你没有样貌，你要别人看你样貌；你没有品德，你要别人看你品德。你就是有米嘛，你不过就是有个光环嘛，你也没能力，你要别人看你什么呢？对不对？你首先要让他清晰的认知自我，别他动不动的一说个什么东西，你就开始怀疑自己，那有什么好怀疑的呢？
在怀疑你自己之前，先让他怀疑他，哼，对不对？来下一个。你男的都来学我态度，男人不用，男人只需要大方。你碰到我们直播间的姑娘，我告诉你，那对你那就是如皇帝般的待遇，知道吗？男人在我们这只要大方，什么都好说，对不对？我给你把那个 VIP 包给你开满，我给你把那个 VIP 权益包给你开得满满当当。Hello， 你好。啊，曲曲你好，到我了是吧？你说，哦，我听你直播很久了，然后也是金贵的学员，今天你很漂亮。然后我有个问题想请教你一下，我把我的诉求先说一下，就是我不知道这个男的他是什么心理，二个呢就是不知道能不能推动到结婚，怎么推。然后把我们的情况说一下，我是在2线城市土著，然后一共有3套房，有2套房是我自己买的，有贷款。收入的话，我是做一个行业很久了，之前差不多每年有100多，然后去年开始行情不是特别好，有大几十吧这样子。然后男生的情况，他是我们本省的，然后在这个城市定居，然后大概2000个 W 吧，然后每年大概应该说有个400-500、600这样子，自己开公司，对。然后我们两个是去年夏天在那个社交 APP 上认识的，然后一聊发现是同行，他说自己是单身状态，因为我们是同行，有共同认识的人，然后那个共同认识人也帮他介绍过一个对碰，但这个男的之前对我态度一般般，大概吃过10多次饭，是互相主动约的，就是有他约我，有我约他的，然后这个男他属于突然有一个情绪起伏点对我示好。说让我去他家或者是怎么样，他不像正常人，他会有一个波峰到波谷，有一个持续性的一个状态，对，所以呢我没有太搭理他，就是像晾一些羽毛给我看，但是没有实质性的付出，会跟我讲一些好听的话，但是没有兑现这样，所以我没有跟他有往下推进，对。然后去年底呢，我工作上面有一些小忙让他帮我帮，他大概要付个2个 W 多，他也帮这个忙了。对，去年底他还跟我说今年会跟我合作，然后今年果真2月份的时候，他就有一个比较大的项目找我，我大概有个70个 W 的一个进账，对。然后这个做这个项目的时候呢，我们一起出差去见了用户，去了外地出差，去了2天。第1天下午的时候，他就在路上跟我提什么结婚啊，包括介绍了他家里面的情况啊之类的。然后呢，到了地方之后要 KF， 然后他跟前台说要开一个标间，被我拒绝了，因为我觉得这个还不是特别成熟吧。那第1天我们吃饭还都是100-200、200-300的这种标准，然后第2天他对我态度明显冷淡很多，都没有跟我说什么话，然后吃饭也就10几块钱的那种路边摊。本来我以为你是说100-200、200-300，我以为你第2天变成1-2千、2-3千了，搞个什么变成10几块钱路边摊，100-200、200-300都能用都能用这种词儿来形容了啊？因为我第1天晚上拒绝了他嘛，然后他还有让我去他房间聊一些项目的情况，怎么样，但是我都没有搭他的话，没有跟他往下 push 这样，然后第2天他就冷淡很多，对。然后但是因为做过这个项目之后，我发现他的人脉背景真的很强大，就去年认识他半年，就觉得他这个有点吹牛逼的成分在，没有兑现嘛。那今年之后我就开始有反扑，就是做过那个项目之后开始有反扑，但是呢他就没有怎么搭理我，然后直到5月份的时候，他还跟我说他有客户帮他介绍了一个女嘉宾，是一个大学毕业生，还给我看了照片，很漂亮，就是才毕业的一个大学生。然后他说跟这个女生已经相处3-4个月，觉得这个女生比较的听话，觉得相处很舒适，已经确定了关系。那我就后撤到正常的合作伙伴关系。但是呢，他之后又跟我说过了几个项目，但只是说一说，包括说跟用户约的吃饭啊什么，但是都没有往下去推进，只又停留在了画饼的这个阶段。
对，然后直到六月份，他突然找我说他那边在叔叔，就是戴帽子的叔叔那边有一些纠纷，让我找人找关系，找一些社会关系帮他的忙。后来我才了解到真相，然后也见到了他真实的那个女嘉宾，称为1号女嘉宾，他们已经认识3年了。这个女嘉宾是全国人口最多的一个省份的人，有个亲弟弟，然后他们之前可能分分合合的。这个女生以前是售楼的，我猜可能这几年楼市不是特别景气吧。然后我有当面问这个女生是做什么的，她说现在跟这个男的在一起，但因为我们这个行业门槛是有一定门槛的，我猜是给这个男生开车，因为我见他就是在帮这个男的开车，对。然后这个男的去年给他买过，你的问题是什么呀？哎呀，我都听糊了，你的问题是什么？你能不能再听我说完啊？我问题说过了，一个是怎么跟这个男的推进，二个就是说，这个男的是怎么想的？那这男的跟这女的分了吗？还没有。没分，你推啥？但这个男生前段时间有来我家来过2次，对。来你家干嘛呢？跟你那个啥，你们发生了吗？还没有，但是应该快了。怎么是快了呢？自己已经想好了，做好准备了，做好准备要当他的1/n啦。有一些接触，但是没有到最后一步。那男的皇帝多偶吗？皇帝多偶，那个他找那个帮他搞关系，你搞了吗？帮他搞了，就我还没有说完。找他搞关系呢，是因为说他在这个有女一的同时，还有一个女二1年多，女二呢可能去他公司闹过，然后还给他的客户群发一些消息，说他的一些坏话，包括在一些 app 上面给他。不是，这你别老说别的女的，我现在就问你，他当时让你给他找关系帮忙，你有没有找？找了，对，我帮他找了。你帮到他的忙了吗？应该算有帮到吧，给了他一些建议，有帮到他忙。给到建议，还是说真的帮他把切实问题解决掉了？切实问题，他这个事儿不是能打招呼就能解决的，不属于那个只能算调解，不算说能，应该算帮到忙吧，这么说。然后呢，这个男的现在对你什么态度吗？现在对我不是特别主动，但是呢，我之前又主动过几次，但他没有反应。但是我让他来我家，他特别高兴，然后很快来我家，来过2次。哎呀，很清晰，来2次，然后都干嘛了呢？我有做饭给他吃，然后在我家有家庭影院看了会儿电影，然后发生了一些，但是没有到最后一步。然后呢，就是你拒绝了他走了，还是说怎么没有到最后一步的？是因为他晚上说有饭局，然后他就要走了。对，晚上有饭局。他晚上有饭局，所以他走了，但是没有到最后一步。对，就是好吧，这不能问了，再问他关播了。是这样，这个男的是个皇帝多偶男呢，只要你愿意当他的1/n，并且给他提供一定的资源链接，然后跟他2个人一起能搞点事儿，他也不算皇帝多偶，他可能他有点皇帝加生意的多偶男的这个性质。但是他现在这个3年呢，没有任何给他什么帮助之类的。不 no， 别人能够帮他开车也是可以的呀，就是每一个女人最后都会成为她自己的版图上的链条的一个节点，懂吗？这个是我猜的。然后他不是来我家吗？我有问过他，我说跟这个女生，因为他那个女生说他们之前已经某订某婚了。然后我就说那你现在怎么样？他说之前是那样的想法，现在不这么想了，因为觉得老是吵架。我说那这个女孩不是帮你开车什么的嘛，应该要好好的要注意控制一下自己的情绪。他说没有帮我开车。因为这个是我猜的。哎呦我的妈呀，这个重要吗？重点是什么？你是想找人结婚吗？我主要诉求是能有合作。你合作，你跟他2个人好就合作呀，很简单呐。是吗？对啊，是这样是吗？很清晰啊。你只要愿意跟他好，然后呢，你变成他的利益环节当中的一个链条，他觉得就好啦。他没有那么复杂呀，这个人。那如果我想推动到结婚呢？我觉得那样更稳固一点。因为之前我还找这个男的借过1笔米10个 W， 然后他借了，但是他说聊天记录被他这个女1号看到了，然后女1号让他一开始说不让他借，后来说让他只借半个月，
所以我觉得这个女生如果过多关注她一些事情，如果发现我跟她有这样事情的话，如果我没有名正言顺的话，可能也不会。你怎么跟她名正言顺，大姐？人家3年都没有跟她名正言顺，你怎么名正言顺？都说了，你们都是1/n。我告诉你，这种男的非常清晰，他如果要找结婚对象，他会找一个非常能够顶得住的背景的，他才不会找你们这些人呢。这样的是吗？对的，他肯定啊。他长得怎么样？长得很一般，还有长点胖。得很一般，还有点胖。这种男的一般来讲都是这样的，以他的这个行为路径啊，他要找老婆呢2个方向，一个方向呢就是完完全全手无缚鸡之力，对他没有任何办法，完全拿他没辙。然后呢，就是当一个家里的这个大后方的这个角色，完全对他是属于那种就是你想干什么干什么，而且我没有任何管到你的这种点，要不就是这个类型，要不然他就要找一个资源强劲的，一般的他不会的，好不好？其实我对他来说应该算资源比较强劲的吧，就是我有。我告诉你，他的主动性就说明了你不够，就这么简单，懂吗？主动性觉得有可能是。那我知道，那就是我要提高自己的主动性。如果我想推动到结婚的话，如果说只是仅限合作的话，那现在只要说有一个，你们这些女的真的蛮吓人，知道吧？执念太深了，选择大于努力。我都不知道你们找对象是为了啥，我真的不知道。找对象的第一天就是为了被绿，我都不知道你们找对象到底是为了什么。你要搞合作你就搞呗，有什么不能搞的？你搞你的合作呗。我都不知道你们找对象是为了什么，我真心话我不懂。找对象就是为了闹心，就是为了跟别的女的打仗，就是为了跟别的女的干架。我操！那我大概知道了，谢谢曲曲。拜拜。怎么这么有执念呢？女人对于抢男人这件事情这么乐此不疲吗？啊？想用就用呗，对不对？用的合适就用呗，是不是？你觉得这男的有价值？哎，他确确实实还有点价值。哎，上一次给我搞了个70个 W 的业务，对吧？那我就跟他2个人就关系往下走呗，要走就走呗，没问题呀。你想走就走呗，对吧？你跟他反正有这重关系嘛，他有相同的业务，肯定倾向于给你做，这个是100%的，是吧？因为他觉得你更值得信任嘛，你跟他之间有这个关系在嘛，他肯定更倾向于给你做嘛，是不是？这是很清晰的，你非要搞什么？哎，我要结婚，意义是啥呀？到底意义是什么呀？结婚的意义就是跟别的女的干架，打地鼠，每天。我真的不明白，我真的不太懂。来，他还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预约连麦。或者是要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会回复你们。不是，就他聊的这个天儿啊，我为什么听不下去呢？这种人他只能让你挣米，他不会跟你给米，明白吗？什么？哎，第一天吃100-200的，就因为我没跟他怎么着，第2天就变成10几20的了。哎呦，不是，这是什么样的？不知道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物形象摆在我面前啊？100-200跟120，不这2个价位它是咋出来的？这还能形成对比啊？在我眼里看起来100-200跟120没有区别啊，100-200跟120没有区别啊，他还能因为什么跟我没怎么着他就不高兴了，然后就从100-200变成120，还动不动给你挣70个 W 的这种买卖的这种男的，哎呦我的妈呀！我吐血，我真吐血。跟这种男的能够谈恋爱吗？当老公？为啥呀？哪个地方哪个环节想不通呢？对不对？你跟他做生意，你能拿70个 W 的业务，你要跟他谈恋爱，最多吃个100-200的饭，这什么环节想不通？咱能不能大气点？他让我赚了70个 W 啊，我至少要请他吃1-2万的饭。知道吗？你们这些女孩脑子跟个淤了的一样，真的，天天就想着扒，哎呀，哎你给我做嘛，哎你给我做嘛，然后呢还在跟那个男的计较是吃1-200的饭还是吃120的饭，
你们这生意怎么做得大嘛？这到底这个生意怎么做得大？行不行？男的心想，他其实可能啊，这男的想的是，你挣了这个米，我也没得到什么好处，是吧？哎，碰不肯碰，米嘛没落我口袋里，是不是？他心里是这么想的。然后这女的想的是，哎呀，他是不是对我这样啊？他是不是对我那样啊？他冷淡了是不是因为这呀？他热情了是不是因为那呀？就在你们女的脑子里全是这些鬼，情情爱爱的一些鬼。你就不能大气点吗？啊！我告诉你，那什么出去玩啊，这个那个，人家让你挣了70个 W， 你出去玩的时候不应该你把酒店什么这些东西都解决掉，还在那纠结，开不开标间？我生气了，我不要给你一个房间。哎呀，你说你们怎么做得明白这个生意？我真正到了生意场上的时候，我跟你们讲啊，女孩子的这种性别优势，它只能用在哪儿呢？用在开头。就是别人见到你的这一瞬间感觉如沐春风，这个就是你的性别优势了，是吧？话说的好听，该哄的哄，该舔的舔。那你说他看那个死男将站他面前，跟看到一个对着一脸笑脸的一个大美女站面前，你说他看哪个顺眼？他愿意跟谁合作？他肯定愿意跟你这个看得顺眼的合作，对吧？但是真正的到了分润的环节了，到了买单的环节了，这个就是体现你的雄性竞争意识的时候了呀，对不对？这种时候你怎么能往后缩呢？这种时候你要体现的比他更大方，比他更爽气才对呀，对不对？怎么做生意的女孩子还有出来纠结你开标间我不高兴的？这不应该你跟人家开2个总统套，不应该是这么玩的吗？啊，人家带你去吃1两馆的，反正你说这种馆子，你说我一个人可以吃，你说带着你这么大的老板你不能吃，这个馆子不吻合你的身份。走，我请你，我带你去，对吧？直接就是吃最高档的酒店，摆一席就完了的，再跟他找几个女的陪他吃啊，都应该是这个路子啊。这才是做生意的人应该拿出来的状态。我都不知道你们在说啥，我听了半天，我脑子听到是个糊的，我都不知道你到底在谈生意还是在谈什么东西。那谈恋爱吧，找个吃饭1、2百的男的谈恋爱我也看不懂，对吧？还多偶。做生意吧，跟别人计较，你跟我开个房间怎么开个标间？我哪个环节我都没听明白，知道吧？来下一个Hello， 你好。你好。喂。你说。喂，能听见吗？听得到，你说。好。我之前的话是学过你的金贵关系嘛，然后我觉得你的那个价值交换理论和情绪价值是最核心的竞争力，对我来说非常有益。我今天的话是想咨询一个情感类的问题。我的基本盘呢是年龄27岁，然后收入基本工资的话是20W， 然后奖金的话是10到30W 左右吧，然后学历是211硕士，老家的话在3、4线小城市。男方呢是35岁，然后收入固定工资是30W， 然后奖金的话不太确定，然后他学历的话是985本硕博，然后家庭资产呢是接近1个小目标左右。然后我今天的问题呢是否要分手，然后如果要分手的话，如何利益最大化？背景的话是我现在跟男嘉宾在一起2年多了。然后现在才发现他有一个前妻，而且的话就是前女嘉宾和球都在国外，但是呢他们之前的话是办了婚礼，但是一直没有进入围城这种关系。然后他和他前妻呢目前是就是同事关系吧，算是2个人呢在国外的话有一点小生意需要交流。关于分开的原因的话，男嘉宾是说单方面说2个人性格处不来，然后前妻貌似的话是不知道我的存在。我发现这件事情的话是偶然看到他俩的一个地球聊天记录，2人的聊天口气的话挺像一家人的，然后前妻对他的态度的话是比较亲密的，聊天次数的话也比较频繁，所以呢我就和他闹分手了。然后在我和他闹分手的期间，我也发现他和别的女的有聊颜色。然后我现在纠结的点的话是，第一个要不要分手，
然后分手的原因的话是，我觉得他一直在骗我，而且的话，我跟他在一起的话会非常就是面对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关系，因为会有另外的女嘉宾，然后还有就是娃嘛，而且他家还想再要一个蓝色的一个球。然后不分手的原因的话是，我觉得自己已经付出很多了，然后断掉的话会很不舍，而且很不值。而且他现在我稍微问一下，是多长时间？你跟他在一起多长时间？认识了4年左右，然后在一起2年多。在一起2年多，他付出了多少？很少吧，基本上就没有付出，10W 以内。那你的付出，你指的是时间的付出跟情感的付出是吧？对。好，你接着说。就闹完分手之后的话，他就是提出来会跟我结婚，以及和那个女的说清楚，所以我就比较纠结嘛，要不要分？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如果真的分手的话，我怎么去争取自己的权益？因为就是关于这个前女嘉宾和球这件事情的话，男嘉宾其实是多次涉及到欺骗我，因为我之前也有发现一些异常的情况嘛，但是问他都不承认。我觉得他就是相对来说还是比较自私的，有可能会走到分手的地步。如果分手的话，我应该怎么去要损失费来弥补就是在他身上浪费的那几年？因为虽然说男嘉宾身上就是他家里虽然很有米，但是他自己平常是比较抠门的，而且就是才买了房，他们的现金流也不够。我觉得就是虽然说我要钱的方式可能不对，而且我们现在还处于就是拉扯的一个状态。我就不知道就是有没有一些柔软的措施可以达到我的这个目标和途径吧。你已经跟他谈过了吗？我之前谈过一次。怎么谈的？但是他现在确实是手头没有，就是如果分手的话，就是说，比如说我出去租房能不能付个房租，我以后买房能不能稍微补助一点？但是这种其实都是空头承诺嘛。不是，你怎么跟他聊的？就是说，如果分手的话，因为就是他也知道他对不起我嘛，这件事情一直瞒着我，然后没有跟我讲，然后现在就是我发现了这件事情，他觉得可能心里也会有点愧疚，然后我出去的话，就是他也知道我一个人肯定会过得没有跟他在一起这么好，就软着聊的呗。对。软着聊的，但是没有拿到任何结果。对吧？你让他直接跟那个女的打电话说分手啊？我现在提的条件底线就是让他跟那个女的说清楚。不是条件底线，当着你的面3番通话。你通话呀？这么做呢？啊？那他如果不这么做呢？不这么做，你就直接现搞啊！这种东西没有说，哎，我先承诺着，我先这个的那个的，等什么东西啊？我要什么东西，我就是现在立刻马上到账。你要不然你在干什么呢？他说了他会跟他分的，他说了他会跟我给的，只不过现在没有。谈事情都是你们这么谈的，那还谈个毛啊？所以我感觉我可能不一定能谈下来。所以说呀，因为你没地位，对不对？你没感情，其实我说实话，你跟我一聊完，你自己心里就已经有底了，因为你跟这个男的压根就没有你想的那么重要，这男的压根就觉得你没那么重要。你要是现在要走，他会强行挽留吗？我觉得不会。你看，那你有什么筹码呢？对不对？你没有任何筹码呀，对吧？你现在只能，我跟你讲，蛮简单的道理，你要把这个女生的联系方式拿到手，知道吗？她要是不说，你就帮她说，懂不懂？你就帮她说。对，你说那我就跟她打电话，我自己说。你总得有点东西吧？你什么东西都没有，对方对你又没什么感情，你要走，人家说那你走吧，那你还想要什么米？你想要什么米？人家就是一句我没有，结束。那比如说，那就是这样子，就是我就以这个为条件，就是我说我打电话给那个女的，
然后我们说清楚这件事情，如果他不愿意，那就跟他谈条件要米，是这样子的一个路径吗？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现在就是也有他一些不光彩的料嘛，比如说他现在比较混乱的感情，因为他在国内的话一直说他是一个单身的状态，然后还有就是工作的一个经历的一个问题，我想就是这个会不会是一个要损失费的一个筹码，我应该怎么去利用这个筹码呢？他是什么公众人物吗？也不是。那还说个毛线呢？你只能跟他，我跟你讲，因为那个压根儿就不是前妻。如果他们之间的沟通还非常的亲密的话，就是人家压根儿就不是前妻，你懂吗？如果说不定人就是在国外领的证，只是你国内查不着而已。我之前是有这个怀疑，但是我查了下他们的纳税记录，写的确实是单身。好的，但是实质上的关系是没有断的，这个就够了。是这样子的。对啊，实质上关系没断呢，那就够了。你只能对那个女生去做这些动作，其他的地方你说了也没用，因为那个男的又不是公众人物，他也不怕，他也无所谓。那我跟那个女的说的时候应该怎么说呢？就直接说呀，你说你跟他什么关系啊？你说我是他女朋友，你跟他发的什么东西啊？你就这样啊。哦。好的。哎，上来就开始骂，知道吧？你说你给我老公发什么东西啊？像这么说，你说你要不要脸的？你给我老公发的都是些什么东西啊？你就这样讲，知道吧？因为我本来是想的是，如果我这样子跟他前妻闹破关系的，那我跟他的关系就会彻底僵下去。那之后就是要损失费啊，或者是两个人怎么相处，就是你不搞，你搞得好像你要得到似的。你左的都这个要不到，左也是个要不到，右也是个要不到啊，是不是？你还不如看看他到底怕不怕这个点。好，明白了。好吧，好，就这样。你们有的时候真的，你们好像就觉得说，只要是这个男的欺负我了，只要是这个男的骗了我了，我就一定能从他这里要到点什么损失，他就一定得赔偿我点什么？为什么？法律都不保护你，好不好？他们玩了就是玩了，吃干抹净了就是吃干抹净了。你自己年纪小，段位低，你就认栽。嘿，这些男的他不就是这么想的吗？对不对？你跟他卖惨哭有啥用呢？哦，离开你了，我就没有办法像现在这样生活了，我的生活质量会下降呢。他说，我知道，宝，那你就先别走，好吧？那你就先别走啊，好不好？或者你要说，哎，你要跟这个女的，那我不跟你好了。他说，哦，好，那我们好聚好散。你有什么？你到底有什么？我跟你们讲啊，这个世界上有些亏就是得硬吃，有些坑它就得硬踩，明白吗？就是迅速的买单离场，这个就是最大的止损，是不是？不跟烂人烂事做纠缠，挽救你剩余的青春，这个也是一种智慧，不叫也是一种智慧，这个还是个大智慧。我跟你们说，成大事者不计较一城一池的得失，明白吗？因为所有的这些其实都是你的经历，都是老天给你上的一堂课，对不对？许许也在给你们上课，许许给你们上课的时候，你要是没听进去呢，你就被那男的再上一课，是吧？要是我跟你听进去了呢，可能男的就能给你少上一课，但是这个课一课都不能少，对吧？这个课是不是一课都不能少？我跟你们讲了，对吧？唐僧西天取经，981难，81难少一难你都去不了，懂不懂？81难少一难你都去不了，早点把这81难给他盘明白，哎，你就到达胜利的彼岸了。然后最重要的就是不要犯重复的错误，不要把第一难、第二难犯成第83难、84难，对不对？就是这样啊。但是呢，千万不要在自己的段位不够的时候啊，遇到了一些烂人烂事呢，然后那个胜负欲作祟，就在这个事情里面紧纠结不出来，这个就是蠢的不能再蠢，因为你把时间还搭进去了，你搞也搞不赢，时间还搭进去了，对不对？段位差远了就要认栽，就要这个亏要硬吃，好不好？
咱们学会这个亏叫硬吃，硬吃一个亏的能力，你未来就能少走一个坑，好吧？来下一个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Hello， 你好。Hello， 你是贴了发票的是吧？是吧？蛐蛐能听到我吗？可以，你是贴了发票的是吗？对。好，你说，把空调开。你好。你说。这样子啊。很荣幸现在终于连上了。我先介绍一下基本盘哈，我是维内，然后我跟老公2个人都是35岁，结婚10年，有2个娃娃，凑了一个好字。我是颜值7分，我们都在3线小城市，我只是一个普通的小苹果，戴帽子的那种，一年收入10几个 W。然后男方呢，这2年他遇到了一些机遇，一年大概有个200-300个，但是不太稳定，随时有可能就没有了这个。然后我们双方家庭都是没有太大助力的，但是也不拖后腿。目前家庭资产2000个 W， 婚后他陆续也给了我400个，都是作为投资理财在我名下。然后也买了3套房，都加了我的名，大概也是有500-600 W。因为我们是小城市嘛，房子也不贵。然后就是他的工作性质经常出差，所以他的时间和米都很自由。他每个月只给我1.5 W 的家用。然后那个现在有几个问题啊，就是我们结婚这么多年，我中途发现过他的一些情况嘛，我起跳过3次。第一次起跳，然后他以我的名义，我们2个名义买了一套房子给我父母住。然后第2次我又起跳了，然后他也承认了，然后我们就签了一个维内的米的协议。然后第3次起跳，就是我就对他彻底失望了嘛，然后我就直接去请律师去诉了，就要求扯快乐证了。但是因为第1次诉一般都不会成功，然后在这1年期间内，他也给我买了个40 W 的车，然后包括我家里人一直在劝我，后来我也想通了，我就不恋爱脑了，我就以目标为导向，就好好过好自己的日子吧，对自己好一点，对孩子照顾好就行了。所以我就没有继续起跳，就此翻篇了。然后这几年我也一直在积极跟他提供情绪价值，然后修炼10点半，我们这方面还比较和谐，频率也很 OK， 这是一些基本情况。现在我的诉求问题是，第一，我现在不到万不得已，我也不太想扯快乐证了，但是我也知道要想让他单偶可能也是不可能的，我要怎么样做才能让我们的婚姻更稳定呢？然后因为是我之前可能找律师起跳的这件事情，可能也会让他比较没有安全感了。他现在在米的方面可能也会卡得比较死，我要怎么样才能让他更多的付出，也让我更有安全感一点？然后第二个问题是我前2天有一个突发情况，我们10点半进行到一半的时候，我发现不对劲了，我感觉到他应该又是最近出去开过小差，所以我当场就终止了。我当时也很生气，然后他虽然嘴巴上不承认，但是我看他的那个态度应该就是了这个事情，因为我也比较了解他们这么多年。然后这一次就是因为我之前3次起跳是一次比一次升级的，已经到了最后一步了，就要求扯快乐证这一步了，所以这一次起跳我不知道，就我感觉我没有筹码，就不知道该怎么样更加升级了。但是我又不想这么不了了之，因为如果不了了之的话，我感觉他可能会纵容他的行为，这样他觉得我以后也不能拿他怎么办了，就是还希望睿智的蛐蛐能帮我出主意。你这个事儿，其实你为什么是这样子的啊？你顺着开过口没啊？什么叫顺着开过口？就平时找他那个？对啊，就正常要。没有，他这方面其实比较小气。不是，你有没有顺着开过口？400W 没有要过，那包括那我说的之前陆续给的400个 W 都是他自己主动给的，我从来没有主动要过。你就是因为你知道我听下来就是这个感受，你懂吗？就是我听下来的感受就是，你只会通过搞矛盾、升级矛盾的方式，然后让对方做出赔偿，但实际上在日常的生活当中，什么点位都可以搞，根本就不需要攒。你又不准备跟他掰，你不准备跟他掰，那就是在日常的生活的琐碎的事件里面直接开口就完了呀。平常那都是很小，比如说什么过生日啊、结婚纪念日啊，就只能要几个 W。不，我要什么我就要什么。
明白吗？我要什么就要什么就好了。我先顺着要不行了，我就逆着要。我先顺毛摸下不来了，我就跳脚。总而言之，我不跟你扯快乐症，但是我开口的时候我就要到手，就这么简单。你说你发现他有问题了，这个那个，你又准备怎么？你是升级不了矛盾，不用升级矛盾，就当时立刻马上，你给我转米，20、30、50，就这么说。反正他有啊，你懂吗？你说我也不想跟你吵，我也不想跟你掰扯，你也不用跟我解释，我不需要，好不好？哎，反正我现在不爽，我现在不心里不舒服，这就是我跟你给出来的解决方案。但是他平时真的挺小气的，有时候可能不重要啊，这种他都不重要啊，你想日子过得顺，对不对？你想不想日子过得顺？你要问他，你说你是不是要日子过得顺？你说你要日子过得顺，你要想在外面啊，这个那个这个的，那首先第一条是什么？把我先搞明白。你说把我的情绪先搞明白，就很简单嘛，对不对？你说我也没说不让你这不让你那，你说但是呢，你不能说让我忍着这些东西，你说你该有的东西不到位呀。他在外面的行为主要是 PC， 但是他没有那种固定的那种。不重要啊，这个怎么呢？我还给他分个优先级，我还给他分个这是 A 级错误，这是 B 级错误，你是干嘛？你是做那个信用的，你是评估公司啊。然后你的意思就是以后就是在日常生活中就是顺着要，直接要就完了呀。你是他老婆，你怕毛线呢？既然你不准备跟他掰，你就不需要每次攒大的，因为攒大的说白了都是起矛盾、起冲突，动不动的就是我走了，我要不跟你好了，没有意义，对不对？我就是要跟你好的，我没有说要不跟你好，我就准备跟你好，而且我他妈准备跟你死磕到底，这一辈子你都别想跑。前提是啊，每隔一个时间节点，你就要跟我搞点费用，我必须跟你死磕到底，就这么简单，懂了吗？你想玩你就玩，你想干嘛你就干嘛。首先这个东西你把我安抚住，然后那另外一个袋子你也给我安抚住，两个袋子安抚住，你别的事儿我也不想管你，我也懒得管你。行，那这一次我就说了这一次的突发情况，这一次我说了呀，直接要就完了呀。对呀，那直接说那个你下班了有空了吗？陪我去逛个街，就这样啊？没空，那你给我转，我今天准备买个什么东西，30个 W。为什么？因为我不爽，没为什么。你说你适应一下，就这样，好吧。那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我也不知道我这种心态到底能忍多久。目前来说是还好，我就怕，因为他目前来说他还是很在乎这个家，在乎我和孩子的。平时他也会给我情绪价值。我在想，万一比如10年或者多少年以后，他可能对我们没有这么多的感情了，或者是说外面有一个能更吸引他的人，这个时候我如果出了围城，那我后面的路要怎么走？你是不是有毛病啊？你听听你自己问的这话，万一10年以后他对我有感，你怎么不想一想，万一10年以后你喜欢小鲜肉了呢？啊，你怎么不想一想，万一10年以后他那个半身不遂了呢？你怎么不想想这种问题呢？啊，还万一10年以后每个病都给你算完，好不好？你把你今天过明白不错了，还万一10年以后，什么智慧啊都？对，不预设问题，真的是，还万一10年以后，万一100年以后，好不好？好的，那谢谢，就这样，拜拜。万一10年以后，我这么怕你们问这种问题。我跟你讲，我最讨厌的客户是什么客户啊？我以前自己在做服务的时候，我就被一个女的搞炸毛了的，就是我每次教她回个信息，她就问我，那你这样回，万一她这么说怎么办呢？我再跟她换种回法，她又说，那你这样说，那万一她这么说怎么办呢？我说你是不是有病？啊？我说你能不能等她回来再说话？你说我跟你给个解题思路，我还要帮你去想象这后面的100种可能性，10000种可能性，你这个可能性你想得完的呀？你说你崩不崩溃？这种人他不进步就没办法，对不对？他搞不着就是应该的，搞得好像自己不停的在未雨绸缪一样，其实就是猪中之猪，真没见过那么大的猪，是，哎呦。你们不要又卑又亢的，知道吗？一天到晚的，就是总觉得那我怎么能开口呢？我得端着呀，是不是？你是他老婆，你等啥？你等什么啊？
你有什么好等的？你想要什么就直接说就完了呗，他还能不回来？对吧？你都说了，哎，他还挺在乎我的，挺在乎孩子的，那你还不开口？那你还等什么？什么他平时抠，你管他抠不抠？你管他抠不抠？他抠他的米也是你的一半，对不对？你找他要不是应该的，法律也保护你啊，你本来就有一半呢，对吧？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我跟你们说，你们有的时候啊，不要太讲道理了，你知道吧？在家里呢，该撒泼撒点儿，该打滚打点儿，就这样，明白吗？找他要什么东西的时候啊，你不要老是觉得自己很怯，你们总是很怯，好像平时开口不应该似的，对吧？还总是想着啊，那我这么说，我怎么说得出口？你有什么说不出口的？我想要就是要，30个 W 40个 W 我要我就要，对不对？他说为什么要？我说我就要，我跟你说，我现在荷尔蒙不平衡了，对不对？我需要理由吗？对不对？我现在激素不平衡，我跟你讲，你跟我搞激素不平衡了，就这，没有别的理由。该横的时候就横一点，你干嘛非得找个非常合情合理的说法？我觉得这个说法也很合情合理。10点半到中途一半，你说你气不气？我听着我都来气。这还要别的理由吗？这需要吗？大可不必。你说10点半中途一半这个事情出现巨大问题，我跟你讲，我现在一口气堵在这儿，我他妈上不去下不来。我现在唯一能够让我这口气顺下去的办法就是30个 W， 没有其他任何一个办法。你别他妈跟我扯犊子，知道吧？就这样。是不是？是不是合情合理？我觉得非常合情合理，好吧？你们剪我的故事的时候，能不能把故事连着一块剪？你们每一次剪出去，就我这一段话一剪出去，那些男的又破防了。那你天天教那些女的干什么？人家是老婆，好不好？人家是老婆啊！你们就不要在那跟我杜撰，我在那儿。来下一个。什么叫10点半中途一半？哎呀，你们这些小白兔在我这干啥呢？小白兔看热闹，看不明白，真是叫看了个热闹。哎 ，Hello， 你好，你好。Hello， 你好，说话。Hello， 你好，说话。是谁呀？缺德！10点半的一半就是10点。哎呀，小孩坐隔壁桌，小孩坐隔壁桌。Hello， 你好。啊，是我这边是吧？哎，你说。你说。哦，你好，你好，菊菊。哎，有点突然，稍等一下，我拿一下麦。首先我要说一下，我对曲曲就是现在就是又爱又恨。爱的话就是真的就是互联网情节，每天听你，我感觉脑子里的水都少了。恨的话就是你为什么没有早几年出来？不用说10年，早5年，真的少走很多弯路了。好，我现在说一下我的基本盘，稍等一下。我是29岁，然后大学本科学财务的，然后毕业之后是一直做审计财务相关工作，目前是做主播，然后外贸7到8分是清冷气质型的，然后家庭条件一般，然后从毕业之后就很想靠自己，然后去改变家庭和自己
就是个人，所以就是比较有上进心，性格比较要强的那一种。然后因为能听清吗？可以的，你说。然后因为家庭观念比较传统保守，而且就是父母那边的认知不足，所以我自己成长过程中就是刚开始出现过比较优质的男性，然后这几年就是一直都没有把握住，一直都是想靠着自己，然后对于男女关系是从来不太会主动开口，而且怕麻烦人的性格，所以说一直是被白皮的状态。然后之前是辞职 all in， 然后创业过2次，然后因为就是认知不足吧，然后也是赶上了疫情大环境失败了，然后这10年来就是一直走了很多弯路，踩了很多坑，现在也是认知明白了很多，然后后来因为是创业负债，然后开始做直播，然后补上了负债，然后也给妈妈买了套小房子，但是目前没有多少存款，然后现在是属于有点年龄焦虑了，因为就是过完年就30了，然后处于一个事业和感情的迷茫期。然后我有2个问题想问曲曲，一个是关于我自己的男女关系，还有一个是我自我认知问题。首先第一个男女关系就是之前呢也是认识过很多优质的男性，但是直播中也遇到很多人，然后因为我自己的是比较保守，然后外貌也是清冷的，所以就是付出大多都是事业粉。然后但是今年遇到了一个大佬，然后整体相处状态让我觉得很舒服，对我很照顾，然后对我付出也挺上头的，然后细节上都做得很好，所以我也有点喜欢他，会考虑下一步，然后有点动感情了。但是后来就是相处过程中知道他是违内了，而且不可能去就是扯快乐证，所以我就犹豫了。然后因为有感情，所以也难受一段时间，但自己还是走出来了，觉得不可以。然后呢，现在生活中是有一个追我的，是有上进心的创业型，年入30到50，就是适合结婚，然后中规中矩简单过日子的，然后是可以满足我的年龄焦虑，但是和我内心喜欢和想要的不匹配。我就想问一下，我是要选择这类追求者，还是不要因为年龄焦虑等一等，条件就是好一点有感情的，哪怕是离异，但我不知道怎么破圈。你现在的1年的年收入是多少？我做主播有100吧，但这个肯定不稳定啊。好，接着说，还说完了吗？好。然后我还有一个就是关于我自我认知，其实跟上一个也都是连着的。我先说一下，因为我给别人的感觉一直都是比较自律，然后情感上冷淡型的，但其实我内心不是，我是外冷内热型的。然后之前你有一篇文章，就是我扒到，就是说外表完美内心自卑的，我就是这种人，就是不管是工作还是社会上认识的，都觉得我是家庭条件很好，被家人宠着的那种。所以因为我自己知道家庭比较糟糕，自己是怎么一步一步走出来的，所以就是努力表现出来比较阳光自信的状态，所以越被别人这样说，自己越自卑，然后就会让别人看起来我是看起来好相处，但实际难接近，和我相处很累，所以我自己的这个内心和外在看起来不匹配，让我自己心里很不健康，然后能量比较弱，很自卑，我也很拧巴，所以我不知道这个状态我自己该怎么调整。就是这2个问题。好，我觉得你的这个问题啊，跟我其实曾经面对过的问题都是非常有雷同性的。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以我对你们这种从小就很想要去改变自己和家族命运的女孩子的了解啊，因为我自己也是这样的人，我认为婚恋这件事情不能有将就。对于这一类的女孩子来说啊，婚恋是不可以去将就的，因为它将就了之后会使得你更为拧巴，因为你会在这种过度平庸的婚恋关系里推翻过去自我的努力的意义，明白吗？这种其实才是对你内心力量的一种摧毁。像你们这样的女孩子呢，可以一直奔跑，跑的过程当中可以摔跤，懂吗？我可以再站起来，或者说我有跑得快的时候，有跑得慢的时候，但是唯独婚恋这件事情呢，你不能够去向下去妥协，妥协了你内心当中的标准之后，你一定会在未来很长的时间里边都处于一个严重的自我怀疑的状态。做事业的路径是肉眼可见的出成绩的，所以在这个轨道当中，我起码能够判断我一直都是在朝着我内心当中想要的方向在行进的，起码我能判断这件事儿。但是走婚恋，
如果你去走了一个这种什么啊，你现在一年100找个什么年入30-50这种男的，你以为你能够去过那种所谓的别人眼里的、别人嘴巴里的那种啊正常的婚姻生活吗？其实你不能，你到最后还是要卷进到事业赛道里面去，因为那种物质生活你根本就满足不了。所以呢，我对你的建议是，不要因为什么所谓的年龄啊，或者别人的舆论呐、别人的压力啊，别人都在干嘛呀，然后改变你自己内心当中的坚守。因为其实你内心当中的坚守是你赖以生存的氧气，明白吗？不要去推翻这件事情。也是到现在走了很多弯路，觉得有点累了。不是说对于自己奋斗这件事儿累了，就有点心累，想找个人依靠，但我觉得我自己，我告诉你，这样的男人你依靠不了。其实你所谓的依靠，最终还是要物质依靠，并不是情感依靠，你知道吗？有些东西啊，它是生下来的时候就决定了。就好像别人说，哎，菊菊你不要这么累，不要这么累，我心想你是不是那么傻缺啊？我累啥啊？我不这样我才累呢，你懂吗？你们所谓的那种依靠，你觉得你是在找情感依靠吗？你不是啊，你无非是在奋斗的过程当中，你觉得自己在奋斗物质的这个过程当中，好像奋斗了很久，还是没有达到自己当中真正想要的那个标准。但是你在找依靠的过程当中，你也得找物质依靠，你去找所谓的情感依靠，到最后你会靠不住的，因为那个根本就不是你要的方向。你只有物质非常充盈了，你才能再倒过来找情感依靠。因为物质的这一重的这个大诉求，是你这么多年赖以生存的氧气。对，是这样的。不要自欺欺人，我告诉你，你可以再出去学习，也可以。你现在手上有多少存米？30-40吧，因为刚买了全款买的房子。哎呀，我们都犯过这样的错误。我告诉你，这房子就不该买，你知道吗？我告诉你啊，就执念这些东西啊，我跟你说，其实我也犯过这样的错误。不过呢，我比你可能好的一点是，我过早的我就干了这样的事儿，我很早我就干了这样的事儿，所以我也很早我就明白了，有些东西压根儿其实就是执念，没有必要。因为其实我们这样的女孩子，最重要的一种投资，一定是在投资在自己的脑子、自己的圈子、自己的认知、自己的眼界上。而不是所谓的固定资产上。为什么？因为当你有一天再往上攀爬几个阶梯的时候，你再回头来看，会发现你曾经得到的那一点所谓的固定资产，于你而言就跟一个仓库一样，没有意义。它就是个小鸽子笼，毫无意义，知道吧？我觉得你还是要想着怎么再往外走一走，把思想摆正，不要想着去走自己自信，把思想摆正。想一想，我现在做直播，我一年能挣100个 W， 我能不能在这个直播这个点位上，我把它变成一年300个 W， 我把一年100个 W 变成一年300个 W 作为我下一年度的年度目标，然后我去拆分这个年度目标，看我怎么能达成这个年度目标，这个是你们适合走的路线。明白。然后你刚刚说的第二个问题，我跟你回答完，因为我们只有1分多钟了啊。你刚刚说的第二个问题，也是我曾经长时间以来内心非常困扰的事情。因为我从小到大呢是一个学艺术的，而且呢我从小就很有名，我的天天上台啊，上电视，上广播台，什么的，还上报纸，这个那个，我经常在所有的媒体上面去崭露头角，以前的传统媒体。然后呢，所有的同学，因为我一直在贵族学校，我所有上过的学校全部都是贵族学校，我们身边的朋友不就是非富即贵。他们都以为我是一个家里条件非常好的女孩子，但是其实我没有。所以很多年以来，我都活在这样一种外强中干的状态里边。外在看起来好像很有米，但实际上内在自己知道自己啥也没有。这种感觉是非常拧巴、非常痛苦的。我特别理解你，但是我跟你讲啊，人呐，其实是在不断的去突破自我的过程当中，找到了自己生命的掌控感。然后你才发现，就算那些生下来就很有米的人，他们也依然很脆弱。在那个点位上，你要自己真实的去认知到这个真相，你那个时候才会真正的强大。就是你打心里的认为，我所有的经历是我的财富了，你才会觉得，其实什么所谓的什么家里有没有那都不重要了。
因为我走过的这个路径，我的打拼过来的，我所有的思维方式，我的为人处事的态度的这种成长性，是那些富二代他不具备的。而且这个是你去跟他们打的谈资，他们会非常的欣赏你。你自己首先要把这个状态给他找到，知道吗？但是这个确确实实是要一定的过程的，所以我还是建议你，我刚刚说的第一个事儿，就是还是要去突破，自己去规划一个目标，然后规划一个行动路径，然后去突破它，然后反哺自己的信心。好不好？好，时间到了，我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没有时间了啊，你其他的问题的话可以下去1v1，好吧？好，拜拜。好吧，谢谢。人呢是不可能凭空自信的，我要跟大家说，人是不可能凭空自信的。不是说富二代不打拼，我是说富二代没有经历过所谓的从无到有这个过程，明白吗？富二代叫从有到更有，或者叫从有到无，他没有经历过所谓的从无到有的这个过程。其实人生它到最后啊，我跟你们讲，物质不是衡量一个人的成就的指标，一定是你的认知、你的格局、眼界，它才是去衡量一个人的成果的指标。为什么呢？因为人到了最后，其实永远都是自己在跟自己对话。你们知道吗？因为人你来到这个世界，离开这个世界，他都是孤身一人，都是你一个人，对不对？这个才是本质。在你生命的绝大部分的时间里边，你都是自己一个人。所以人到最后，他其实寻求的是自我认可，知道吧？自我认可是通过什么去达成的呢？就是你经历了各种各样的生命阶段，然后你自己亲眼看见自己一点一点的去突破困难，解决问题，你发现你的生命在你的掌控当中，你找到了你自己生命当中的那种掌控力。这个一定不是凭空有的，它不可能是凭空有的，知道吧？而且我跟大家说过了，在社交里边，我们打的是不是叫价值补位，对不对？认知补位。如果你有从无到有的过程，那么这个就是你的经历当中不可被复制的一个阶段。你越是去跟上面的人去沟通、去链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啊，很多的人其实他是没有这个过程的。或者说，当你们去听一些很大的老板在富一代再去讲故事的时候，你们最喜欢听的是什么部分？难道是他从有到更有的那个部分吗？其实不是。你们喜欢听的一定是他从无到有的那个部分，对吧？绝大部分的人其实都是很想知道别人是如何从无到有的，有到什么地步，他更多的时候是要靠时运、靠机缘。但是从无到有的这里边的每一个小的节点，你自己内心当中都非常的清晰它是怎么发生的。所以这一段东西它就是你的故事，对吧？就是你独一无二的经历，你可以拿出来跟所有的人做分享的一种认知，而且你能够跟别人在社交的过程当中达到一种价值补位的这个效果，对不对？所以你们是真的要相信这件事儿，然后呢，观察、总结，看看自己是怎么从无到有的。然后刚刚我跟他讲的一个点啊，就是我跟他说，我说你现在，你们很多的人，一定今天我接下来的这段话，大家好好的去想一想，是不是这个样子的？你们知道你们为什么在做事业的时候会遇到事业瓶颈吗？有没有发现，就好像刚刚这个姑娘，哎呀，我做了几年直播，我就一年挣100来个，我居然觉得很累。你们有没有发现，你们很多人其实都是这样，做着就达到了一个事业瓶颈。你们觉得是为什么？是为什么？我告诉你们是为什么，是因为你们在做的过程当中找结果。什么意思呢？我先做，哎，我做着，到了年末，我发现自己赚了100万，是吧？好，第二年又开始做着，夸发现自己又赚了100万，对吧？然后我
连续几年我都是做着，最后我赚了100万。哎，你就觉得怎么100万就是我的事业瓶颈啦？我怎么就突破不了这个100万？好累呀！我干得这么累，我干了这么多年，我到最后还是这个100万。所以说它是思维性的错误，明白吗？是思考方式的错误。那我刚刚告诉他一件事儿，我说你们一定要想的是，我现在挣了100万，我下一个数字目标是什么？我下一个数字目标是300万。那么我怎么才能搞到这个300万？懂吗？我怎么才能搞到这个300万？于是你在下一年还没开始之前，你就已经在规划这个300万我怎么达成了，对不对？那么你就会就是到达一个什么效果呢？在后面1年的过程当中，你每一件事儿，每一个思考，每说的一句话，都是在朝着1年300万的这个结果在行进。千万不要过早的去给自己设限，觉得好像挣100万已经很难了，好像已经很不容易了。不要这样想问题。你们这个问题全部都是在做的时候，看到了答案，我的答案就是300，就是100万。做着发现，我只有100万。做着发现100万，这绝对性的错误。我告诉你们，我们的团队都知道，我是一个每一年会给下一年去做一个新的数字目标的。但是呢，做数字目标不能是空想。我可以告诉大家，我们这3年啊，虽然说3年的时间还不长，但是呢，这3年的过程当中，跨第4年，我每一年给第2年设置的数字目标都达成了。而且我可以告诉大家，在我每一年设置数字目标的时候，那个数字目标听起来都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一个数字。就是别人听起来，我跟你们讲，我第1年设置数字目标的时候，我跟我妈说，我跟我爸说，我跟我的律师说，所有的人都是真的，我真的不骗你们，所有人都是好，人家不好驳我，你知道，我妈都是说，你能不能不要一天到晚的脑子里都不知道在想些什么，你这都不现实，动不动就是说一个不现实，知道吗？不，我告诉你们怎么样才是现实的，就是我画了这个数字目标之后啊，我今天就坐在这里想，我这个数字目标到底要把它怎么去划分，我什么板块出多少，我在什么点位上能出多少，对吧？我如果说我的目标是1000万，我这个1000万我可能会拆成5个200万，我每一个200万从哪个口子出来，我会这么想问题。所以我到第2年的时候，我这个数字目标都是可以达成的，而事实是我自己论证了我的方法，好不好？所以大家如果在你们的事业当中，你发现怎么我干着就还是这么多，干着还是这么多，你在定目标的时候定的好不好，对吧？你在拆目标的时候拆的细不细？拆完了以后，你在想每一个被拆分的小目标，我要通过什么路径去达成？我跟你们说，你们按照我的这个方式来啊，不要冒就是这种资金风险。什么叫冒资金风险呢？就是当你有了一个数字目标之后，不要通过借的方式啊去搞，明白吗？尤其是你们在起盘的这个状态里边，不要靠借的方式去搞，一定要想的是自己的业务突破口。我是往宽了做还是往深了做？其实无非就是这2件事儿，没有什么其他的，对不对？我到底是做更多的品，我还是在每一个品上找到更多的利润，对吧？我到底是去跨不同的人群去做，还是在同样一个人群身上找不同的需求？它无非就是这些事儿，没有什么别的了。它真的说来说去就这些事儿，你只要把这些问题细细的把它想得一清二楚。你们那什么100万到300万，你不要觉得我跟你在画大饼，知道吗？这一点都不是画大饼。你现在就按我跟你说的这个方式方法，你现在就下去写计划，现在也差不多到年末了，对不对？你现在就下去写计划，看看到明年年末，当然如果我还在这个平台啊，最近被打得有点狠，我都不知道我还能活多久。如果我还在这个平台上，到明年年末的时候，你再来跟我连麦，你看看我跟你规划的数字目标你达到了多少，好
好不好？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有回复你们。来下一个，你们大学生是一样的，一样的呀。我就想，我希望我明年通过创业赚到第一个10个 W， 对吧？或者做兼职啊，或者搞点小副业，我要赚10个 W。我10个 W 怎么完成？你从小的数字目标开始规划呀，是一样的，好不好？Hello， 你好。Hello， 你好。你们听了很多的账号在说我，大家站在旁观者的角度看一看认知的高低，对吧？经验、履历、认知，大家站在旁观者的角度上去看一看这个问题。Hello， 你好。你好。这个地方。OOTT。OOTT 说话。Hello， 你好，能听见吗？哎，你说。稍等一下啊，我马上。稍等一下，我在那个电梯里面，马上1分钟就下电梯了。曲曲你好，你说，是这样的，我的那个基本盘是就是那个30加呢，然后长相呢6至7分，属于是那种气质型的，然后我走的呢是那个雄性赛道吧，我觉得，然后我是那个1线城市，然后那个我们的那个家庭资产大概是在我是围内，然后不好意思，家庭资产在2000 W 左右，然后呢，我是自己做公司的。然后呢，这1-2年因为疫情因为口罩原因，然后是年底的话大概是200左右，有些时候会好一点。然后呢，我家里呢大概是就是我的家里大概是有1至2个小目标。然后呢，男嘉宾呢是那个小苹果，小苹果呢，然后是年米的话大概是在50 W，然后就是我们已经就是围城就5-6年了嘛，然后有一个粉色的女宝宝，然后呢，我想咨询的有2个问题，一个是那个家庭的那个关系问题，第二一个是事业问题。然后家庭关系呢是就是半年前吧，我在那个地球号上，然后呢就是发现了那个男嘉宾的那个就是那个 PY 和那个鸟烧的把柄嘛，就是就相当于当时我就也关注你半年了，然后呢，当时我就起跳呢，然后就签了那个委内米的那个协议，然后呢，现在就是因为当时我也想过扯那个快乐证，但是呢，因为男嘉宾呢，他属于是什么呢？就是我觉得他是能给我提供那个情绪价值的吧。
然后呢，家里呢都是以我为主导，然后孩子呢也都是父母全部管完嘛，我也都不需要操心。然后事业上呢也是，就是他也能帮助我一些，事业上也能帮助我一些。然后呢，当时我就也没有选择当时扯快乐症，就是观察一下。然后呢，我就感觉就是这半年呢，就因为这个事情呢，就感觉我们双方的那个信任感就完全就是下降了很多。因为以前我是基本上不会管他出去应酬啊，或者是一些东西。现在呢，可能就是我实施我自己吧，我就没有一些安全感，然后就会老是会去想去问他一些事情啊，这些他就觉得就我们就双方就有一点内耗吧，就这个事情。然后呢，就是我就想问一下，就是曲曲像这种情况，你觉得男嘉宾他后期会不会有这个第二次的这种情况？然后呢，适不适合这种长折？他会有这种情况，那么你的想法是什么呢？我反正当时写了那个维内米的那个协议嘛，如果再有第二次情况的话，可能就是那个扯快乐症嘛。所以说，就是我是这么想的。所以说你其实是想扯快乐症是吗？也没有，我现在觉得就是说，如果他后期不会再出现这个情况的话，如果因为他毕竟事业上也能给我一些帮助嘛，然后呢也能给我提供情绪价值，然后呢我就觉得就是如果是没有其他的出现的话，我觉得还是可以长着的。我为什么要问你这两个问题呢？是因为我需要你们去正视自己的思考方向，是说你的目标倒推行为，我的目标到底是好好过，还是我的目标是扯了证以后把他现在划给我的财产彻底的落袋为安？这两个就叫目标，这两个目标就会导出你现在完全不同的动作。如果你心里想的目标是 A， 但是你做的却是 B， 你心里想的是 B， 你做的却是 A， 那么你的目标就一定达不成，它就会往反方向走。所以首先你自己要明确，我的目标是好好过，还是我的目标是扯了快乐证以后把前面的财产落袋为安？你刚刚回答问题是什么？是我也不是想扯证，我就是想如果他能够不再犯错误，我就怎么样。其实这个思维方式本身呐，它就是不对的，知道吗？没有所谓的如果但是啊，万一这样我就怎么样，万一那样我就怎么样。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你把选择权交给了对方，明白吗？首先我说我们衡量别人的动作对不对，首先我自己的动作要对。我的动作是跟我的目标挂钩的吗？我的动作如果都跟我的目标不挂钩，请问他怎么能够挂钩？他做什么我也不能判断对错了。两个目标当中你只能选一个，然后你再来倒推你的动作。就意思就是说，如果选择长则的话，就是要就不去没有就是信任感，就尽量去信任他嘛。如果是另外一条路，就是尽量就是尽快去做决定嘛，是这个意思吧？是这样的，你说的呢差不多啊，我再给你稍微补充一下。当我们如果说两个人天天搞干架，吵，那么我问你，这个它会导向什么结果？会导向什么结果？你回答我。扯快乐症。对，那么它导向的结果是扯快乐症，对不对？那么什么样的方式导向的结果会是好好处呢？是不是我们两个人每天相处很舒服？对吧？它是不是最终导向的那个结局就是两个人在一起，对不对？那么你现在的动作是什么？你的动作是什么？你的动作是第一条还是第二条？属于是大家就是没有信任感，天天去吵嘛。对，你看这种情况。所以你的动作是第一条。那么当你做出第一条的动作，你推动出来的必然是掰的结果，对吧？也就是说，无论对方到底出不出问题，无论对方他有没有别人，你的动作他最终导出来的都已经是定死了的结果。
你已经没有纠结对方的动作的空间跟余地了。明白。所以自己首先要想的是，我想过，我就好好过，对吧？好好过，在过的过程当中，如果他扯淡了，我起码知道这个事儿我一点毛病没有，对不对？我是往我心目当中想要的那个方向在行进的，我的动作没问题。行，曲曲我明白了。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事业上的问题，因为我是自己做公司嘛，然后也是靠那个家里的资源去做的，这些就是说，然后接触的呢都是大佬，然后大佬呢，然后他们就是说，因为是家里的资源导进去的，然后呢，就是说一个是跟这些大佬年龄相差都比较大，第二个呢，他们对我都就是很客气那种，就是这种导致的结果就是我们拿到的结果不大，就是感觉跟就是始终不能就拉近距离，就这种的话，我在想，这种我要怎么去让自己，就是深入的破圈进去，把自己就是说给他们链接更深一点。你们也是做关系生意的嘛，对吧？有嘛，对，有就父母的关系资源导进去的嘛。我跟你讲啊，我跟你说，这个女人在外面做事业啊，别把自己当女人看，知道吗？女人在外面做事业，天天把自己当个女人看，我要矜持，我要保守，那我话不能跟男人乱说，我要把我自己的位置摆正，那我要是跟别人端茶倒水，会不会显得我很铁？我说这种啊，都是叫女本位思维，因为我是个女人，所以我得怎么？不是这样的，女人真正要做生意，这个里边它就没有男女，知道吗？如果你做不到这一点，那么你的天花板就是矮，这个没有办法，做不到，你就没有办法跟那些豁得出去的女的搞，就是这么简单。你金贵的关系学过吗？还没有。下去先看一看吧，好不好？我们金贵的关系搞大了那都是附加值，知道吗？最重要的是能够帮你在生意场上拿结果。好的，好吧，好，就这样。好，谢谢啊。没办法的，我跟你们说，那你们看，男人也是一样的呀，对吧？我跟你们讲很简单的道理，那个马云生意做得这么大，他是不是有一个非常大？马云是不是有一个非常非常厉害的地方？就是他这张嘴，对不对？你们看马云这张嘴厉不厉害？他一直以来呀，他无论跟哪个大佬 PK， 只要是国内的啊，我们不谈国外的，他跟国内哪个大佬 PK 的时候，谁不被他搞得哑口无言？对不对？这个就是一个人的天花板呐。没办法，有些东西啊，它就是适合，知道吗？你如果说有些点位它突破不掉啊，它就是没办法，你就是会比别人矮一头，你拿到的结果就是会比别人小，就是这样。所以有些时候呢，为什么我们说要认知自己的能力边界呢？对不对？认知自己的能力边界。如果说你就是一个紧巴巴的，哎呀，我酒也不爱喝，我也不爱跟那些人开那些玩笑，人家那个桌子上万一有个男的讲个什么啊带颜色的段子，我都觉得这个男的怎么这么不尊重女性啊。如果你的内心当中啊全都是这种思想，那么你的生意做得小，它就是应该的嘛，对不对？它是不是必然的？我们不能在做生意的过程当中去怪这个社会大环境，这就是非常无聊，是不是？是非常无聊。你要在生意场上，你要到丛林里面去跟野兽撕了，这个时候你还在讲，我是个女的，我不能这样。所以呢，好，人家吃完饭了，人家男的跟男的，哎呀，勾肩搭背的去这个什么这个夜某会了，是吧？哎，人家去唱歌了，唱完了歌以后，人家又去那个桑拿洗澡了，你呢？这些男的怎么这么恶心呢？是吧？哎，这些男人怎么这么 low 啊？他们就不能有点高雅的爱好？你说你心里全是这种独白，你就在家里带孩子就完事儿，对不对？你是不是在家里带孩子？不要到这个社会大染缸里面啊，看这些鬼乌七八糟的东西。没办法，生意场上全是乌七八糟的东西，知道吗？你们看啊，
你们有没有发现？你看这次我在面对所谓的男性的这种大佬也好吧，对吧？或者说竞争对手也好吧，当面对他们的这些东西的时候，为什么我不给情绪价值了？为什么我不给情绪价值了？因为到了真正的生意场上，我没有性别，明白吗？这种时候我还跟你讲性别，我讲什么性别啊？对不对？我什么时候我去给情绪价值啊？我去示弱呀，对不对？我遇到我榜一大哥了，对，我遇到我榜一大哥了，我这个时候，我该示弱，我对不对？但是真正的你要到丛林里面去抢肉，你要到丛林里面去厮杀，怎么着呢？人家看你长得美，是吧？多让你两口，那点两口够我塞牙缝的吗？那两口够不够我塞牙缝的？是不是这个道理？所以你们要摆正自己的位置啊！你们要到生意场上是一模一样的，对吧？他们搞什么，你要搞得比他还凶，对不对？他上道，你比他还上道，那就对了。那这个就是做生意，否则的话，你永远抱着自己这个女性性别，你就觉得我不能这样，我不能那样，这不能搞，那不能搞，我这看不顺眼，那看不顺眼，这不尊重我，那就回家回家，好吧，就回家洗个睡，那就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EV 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又回复你们。大家不要在评论区扣任何的一个博主啊！我现在讲的话不是针对任何一个博主，没有针对任何一个博主，我只是在讲我们的生意逻辑是什么？商业逻辑是什么？我到了这个商业的这个竞争里边，我应该摆出什么样的姿态和方式方法，好不好？来下一个来。而且最近搞我的也不是一个，好不好？也不止一个啊，很多个。为什么有的人我会选择回应，有的人我不选择回应？这里边都是有逻辑的啊。Hello， 你好。你好，菊菊，听得见吧？你说。你好，我怎么觉得你声音有点小？我还没说话呢，我声音哪小了？是这样，我关注你大概半年了，我的这个问题也是看你的这些直播切片，然后才产生出来的。那我大概叙述一下，大概3分钟的时间，其实我就一个问题。那他呢是维内大佬，身家大概4、5个小目标，就是跟维内那个是异地。我们在一起已经7年了，前面4年这个关系是很淡的，1、2个月才找我一次，平常我给他发信息都不太理我。前面4年在一起付出也就60W 吧。然后转折点是在第5年，就我不小心的时候，就是引入了一个竞争机制，然后一个人在追我，在没有实质性的这个关系的这个基础上，半个月给我付出了将近100个 W， 然后我心里就非常不平衡，我就喝多了去找大佬哭，然后我不平衡，这怎么会有不平衡心态？你这个时候不应该觉得自己我操，我这么有市场，赶紧跑。我就很不平衡，然后我就哭，我说我跟你一起4、5年都没人家半个月付出的多。然后大佬的意思就是首先就表示抱歉，他说他比较多疑敏感，说不容易相信别人，就这几年委屈我了，我要是想嫁人的话，他就会安排好嫁妆。然后我呢是明确表示我不想进围城，然后就退回了那个追求者所有的付出。然后大佬看到我表忠心之后，从此就是对我这个转变就完全就不一样了。也先是送了30W 的礼物吧，大概有30W， 后面又给了200W 的现米，反正加起来就是前面4年60，后面3年大概230-240的样子。反正他现在就是1周来我这里2、3次，每天早中晚都会打视频，就出差行程都会主动跟我汇报，反正就是信任到位了，他才愿意情感和这个经济的双付出嘛。然后我的问题就是带球的这个问题，因为这3年感情很好，就是他提过想让我带球，这些都是他提的，但是也说过说起码得让我卡里有个1000W，这事儿才能办。
他这个为人是非常谨慎的，给我的这个米都是现米，我让他往上代付个款，他都不愿意，说会留痕迹。他主业收入一年有4、5千个，但是也明确就是那个意思，不会花在我身上，花在我身上的都是副业赚的米。就这个副业一年只能赚小几百个 W， 但是也不是全花在我身上，反正就花的比较少。我本来是没想带球这事儿的，他跟我讲的次数多了，我就慢慢就上心了。但是带球这话他讲了很长时间，米也没有落实。我每次问他，他就让我不要急，说大不了年龄大了以后 DIY 一个。就是他对这个副业的信心很大，就是甚至透露出这个副业未来的这个利润会超过主业，我也不太懂，他也没有跟我解释很多。反正去年让我注册了一个公司，本来是准备对接副业的某些业务的，但是只做了几笔小单子，这个利润也就20-30个 W， 然后就搁置了。反正我每次问他这个米什么时候到位，他都让我不要急。我说我可以先带球再拿米，他也不同意。那我说你先给我买房子。他说不行，他说等我这个自己的公司赚到了米自己买，他不能有这个异常支出消费，他公司准备走上某股的流程。就是我现在就是不太清楚他到底是个怎么意思。如果是不想带的话，你干嘛要一直讲？想带的话，他这个拖拖拉拉这个事情一直落实不下来，他跟他一贯的这个作风就很不相符。他这7年其实一直是人品还蛮好的，就是做到说出来的话都是做到的，还蛮可靠的。但这件事情就让我觉得就很不解。你多大了？所以我35。他准备把你拖绝经吧？可能。我跟他讲过，我说我很明确表示过，我说没有球，我说我们一样可以继续相处的。这个事情本来我不是很想要这个球的，只是他一直在讲。他讲着讲着把我这个心思给讲出来了，所以我就很纳闷，他到底是怎么个意思？行为就是他的意思，行为是态度，语言是目的，行为是态度，他的行为就是他的意思。他的行为是什么？你告诉我。他的行为是等，他说等米下来。他的行为反正就是没搞。哎，对。对啊，这个就是他的意思。他的行为就等于他的意思，他的真实意思，懂了吗？你们不用在这里面加入任何的自己的妄想、臆测、光环什么他妈的滤镜都不用，他的行为等于他的意思。我也是这样想的，可是带球这个事情从来也不是我提的，我一开始我都没有这个想法，我不知道他为什么非得拿这个东西出来说事儿。那不是先把你给你摁着吗？他这个事说了多久了？反正我还是不太的。他说了多久了这个事儿？说了两年多了。那你还说个屁？为什么？3年前开始啊，你有了这个什么这竞争对手了，然后我就开始花米了，花米之后我就开始给你画大饼悬胡萝卜了，就先把你摁住了。不就这个行为路径吗？还什么行为路径？但是我说过，你就算不画这个饼，不选胡萝卜，我一样是会跟你在一起的。不 no， 不画这个饼，不选这个胡萝卜，你是会跟他在一起，那是因为你没有遇到一个更大的诱惑，或者一个人持续性的诱惑，懂吗？他得先拿一个东西把你给扣住，然后因为你心里有这个念想，有这个胡萝卜，所以说你就干脆哎呀两耳不闻窗外事了，就闷着头搞吧，是这个意思。用一个胡萝卜绑定你的忠诚。你呀真的很蠢，我告诉你，你们这种女生啊太自作聪明了，真的是这样。一个男的跟你在一起7年了，前4年都不付出，然后这个时候出现了一个竞争对手，半个月的时间付出100个，良禽择木而栖，懂吗？什么叫良禽择木而栖？选择大于努力。你一开始就选错了一个人，然后呢，你用各种各样的方式去打动他，
你去打动他，你要更改一个人的骨子里的东西。那我没有想打动他，我的意思是那个人他是要围城关系的，我是不愿意进围城的。哎，不重要啊，你愿不愿意进围城是结果吗？你不愿意进围城，你为什么愿意跟一个不进围城的人去带球呢？你们有想明白过自己为什么不进围城吗？我想明白过。是为什么？反正因为前面原生家庭和各种经历，我是这辈子都不准备再进围城的。不进围城为什么要带球？你告诉我，你为什么要找这个男的去带球？带球是为了跟他长期绑定。你看长期绑定为什么不进围城？你们这个糊脑子是什么呀？还跟我争？长期绑定跟进围城冲突啦？他这两件事冲突吗？本身自己就没想明白。你既然是不进围城，你压根儿就不用想着这个人去带球，带个毛的球啊！你就开心就完事儿呗。那我以后就不用想这茬了，就是不用再受他这些言语影响了。有什么好影响的呢？对不对？你到底是图什么的？你在这个关系里是图什么的？你就去搞什么，对不对？你不要想那些七的八的八的七的，把现在的欲望摁着，然后再去求一个更大的欲望，什么毛病呢？好吧，我要长期绑定的关系，但是我不要一个被法律保护的长期绑定关系，是不是有毛病？你自己再去想一想你自己这个脑回路，好不好？我是说能跟他在一起，能好好在一起一天就好好在一起一天，到最后哪怕就是没有办法在一起，就是他只要明确跟我讲，那我也不会纠缠，那直接说开了就散了就好了。但是我从来就是我们都是很坦诚的。小姐啊，你说的这件事儿啊，他拿到的既得利益是比你大的，懂吗？哦，开心就在一起，不开心就算了，大家就好聚好散。哎，我跟你说，在围城关系里其实也是可以这样的，两个人不撕逼嘛，都可以这样。怎么着呢？两个人但凡不撕逼都可以这样，没有区别啊。但是你在这种稀巴烂的关系里头，你跟我讲这个话，实际上你等于是被对方洗脑，懂吗？他才是那个既得利益者。他巴不得他在外面玩，有个女的，哎，给就给，不给就不给，在一起就在一起，不在一起就不在一起，开心就在一块，不开心就不在一块，他巴不得，对不对？好吧，就这样吧啊。拜拜。不甘心啊，跟我连麦连的妈死不甘心。你们很多人跟我连麦连的。我靠，怎么你是跟我说你说的东西跟我之前想的东西完全不一样？下去以后越想越气，晚上他妈气得睡不着觉。我们真的是有的时候啊，我跟你们讲，透过现象看本质，知道吗？你们有的，我上次是不是跟你们讲过了？有的时候啊，你们不要执着于一个形式，但是也不要执着于脱离一个形式，知道吗？形式是为了成全我的某一重目的，形式不能脱离于目的单独存在，没有意义，对不对？我想追求的是幸福快乐的人生，对吧？这是一个目的。我用幸福快乐的人生去倒推我想要什么样的关系。进围城能让我幸福快乐，我就进围城；不进围城能让我幸福快乐，我就不进围城，这个都是没有问题的。不用执着于一个形式，也不用执着于不搞一个形式，对吧？形式它是为了目的做服务。聊什么？我想要稳定啊，长期啊，我们长则长则不扯证儿，长则不扯证的长则，就是不被法律保护的长则，我觉得也挺没有道德的长则，我觉得也比那个有道德的长则要好。这什么逻辑呢？没逻辑这个事儿，对不对？你们自己逻辑都盘不圆。我跟你们说啊，在什么点上出了结果，就在那个点上去做大功夫，做大文章，对不对？一个男的4年没付出，另外一个男的半年付出100个，这个时候你还跟我执着于什么形式不形式的？这个时候不会选，这都不会选啊！这连数学题都算不上，这比大小不会，2个骰子比大小不会玩啊！没让你玩什么蛮困难的游戏，2个骰子比大小。
骰子比大小，你去选那个小的。你说因为那个小的陪伴的我时间长，我未来还能博个大的，有这么个搞法吗？有这么个搞法吗？都不知道你们到底在搞什么，不知道你的目标到底是什么，还觉得自己非常的牛掰。为什么？因为引入了这个竞争机制之后，那个男的终于他妈3年搞了300个出来，说不定那个半年100个的，你这3年跟他都搞了3000个出来了。你懂不懂啊？哪个点上出结果，在哪个点上做文章。你们是不是就走近道？不要绕远路，不要自作聪明，不要自以为是，看山就是山，那小气就是小气，大方就是大方，琢磨个什么东西呢？哎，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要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哎呦，动不动就是因为他有感情，因为他有感情，那在不道德的关系里面求感情就是个猪，还在跟我掰扯个鬼。我就是这个价值观，我就是这个价值观，好吧？哎，这个价值观就是我的价值观。你们可以把这个价值观随便你们怎么说，你们爱怎么骂怎么骂，好吧？想怎么宣扬怎么宣扬。我绝对不说这个话，不是我说的，这个话就是我说的。在不道德的关系里面求感情就是个猪啊！我这句话我说1万遍，我每一场直播说1万遍，我都不会觉得自己错啊。下一个。喂 ，Hello， 你好，哎，你说，能听见？哎，可以，你说。你好，徐老师，这样子，我先讲一下问题啊，就是我如何看待这个问题，然后我现在这种问题该不该提桶跑路，然后我说一下我的基本盘，本人的基本情况是28岁，宝宝4岁。围城内，然后1线本地土著7分，女方的父母是收租和苹果，然后是对碰认识的，介绍恋爱2年，结婚4年，男方父母做生意开厂的，然后近些年收入锐减，其中父母一方有一方是患病，4年前男方就只拿5-6K， 然后之前他在其父母公司上班的时候是1米都没有的。然后后面呢，他创业亏了15个，5个是我给他的，后面他跟着我一起做电商。男方1年能搞个13，其他13个，其实他并没有很努力。然后我是电商初创团队的负责人，然后本人1年是35到50个左右。如果没有这个扯快乐证的事情，还能更多一些。然后呢，围城前呢买房，然后写了双方的名字，买了200个，然后车40个写了我的名字。围城前男方在其父母公司上班，然后还是负债的。然后当时男方父母说收到了我们那个围城的 party 有30个。然后他说是给我，但是他后来不给我，后面我吵了一架才把那30个给我。然后我们进入围城后，男方看孩子比我多一点点，但经济上基本没有很大的帮助。然后喜欢打游戏，然后比较懒，然后日常负责接送孩子，晚餐做1顿，然后周末就是双方父母看，家庭的开销主要由我负责。然后重点来了啊，事情概述是3月份的时候，男方和朋友去外地参加朋友婚礼，然后在 club 里面认识了小 C。然后见面4个小时之后，凌晨4点给小 C 转了2000米，然后呢不多，但是我很生气，在那边呢一共待了5天，和小 C 待了2天，回来之后男方还与2+1保持联系，每天打电话视频5-6个小时，我看到了他们的聊天记录，他们曾经想要断过，但是没断掉，认识15天之后被我发现，我起草了一份围城协议，对方不愿意签署。然后他出门旅游之前，我向他借了6个，说相当于是我的赔偿费，然后他不愿意。然后后面想的就是小孩子还小就过，后面发现他还与小 C 保持联系，期间有争吵，他对我和孩子就是冷暴力，后面我们就分居了。我就正在跟他扯快乐证，然后呢，在我们这个分居期间，他是不给我和儿子一点点米的，然后学费也是只出一点点的。然后我的公公婆婆也不承认他错误，请问这个情况是否该提桶跑路？然后如何看待这个男性？看啥呀？你挣的也比他多，这赶紧让他滚就完了呗。这还有啥好看的？你这故事我都不想看。我知道，但是对方现在不愿意滚啊。你直接就诉就完了呀。
直接走法律程序就完了，搞什么啊？现在就已经诉了，然后他就是对孩子也是不管，你就不用他管呢，你要他管什么呢？不用他管呢，怎么着呢？你一年挣30-50的一个一年挣15的男的，你找不着啊？其实也找得着，就是觉得想被你骂一下。我没啥好骂的，我就觉得让他再见就完了咋？你就是哪里好玩哪里玩去就完了。这种男的，哎呀，这种男的还值得你花800，他一年只挣15，你还在我这花800，你能不能不要为他来连麦呀？你找下一个男嘉宾的时候再来连麦行不行啊？行，但是我就是特别想跟你说说话，因为我想表达一下，就是以前我认为你说的话都是特别不认可，自从我自己经历了这种事情之后，我真的觉得我自己以前都是个傻子，真的，我真的觉得你真的是救了很多女生。我还要谢谢你老公呗，要不然不是他，你还不能黑转粉是不是？我还得谢谢他呗。真的，我真的觉得，就是因为很多女生就是被那种独立女性所包裹，就是把你当成独立女性，让你就是白批你。就我就是被这样子。我跟你讲，男人啊，在我们这里很简单。你也说了，你是独立女性，对不对？本来啊，男人跟女人呢，他的生理结构它就是不一样的，明白吗？他的整个就是历史这么多年过来，他受到的教育，他心理沉淀的文化都是不一样的，包括他的整个身体的结构都是不一样的。我们独立女性归独立，但是我们该要的权益一样都不能少。所以说你们呢，不要就是老是去标榜自己，对不对？我们该争取的东西我们自己去争取，但是争取的东西不仅仅是事业上的，不仅仅是社会地位上的，同时也要争取在婚姻关系里、婚恋关系里相应的权益，它都是一个合情合理的事情。你这个男的他收入这么低，他又没啥能耐，然后又不能干什么，他既然要走，那就让他走，送他飞，对不对？哪个女的要接他的盘，你就祝福他，就完事儿了噻。对不对？世界上比你的收入少2/3的男人还不好找吗？找一个比你只有你的收入的1/3的男的，让他听话还不容易吗？明白。但是现在怎么样让他快速的走了？他现在都不愿意走了，然后经常还说一些话，说不用，你听我讲，不要，哎呀，我的妈呀，不要跟我讲这种话，好下沉呐！我要洗耳朵了，你别说话了。你刚刚讲的这句话好下沉呐！我真的，我平常的生活当中我是听不见哪个男的跟我讲这种话的，因为我是接触不到这样的群体的。你不要来害我，你不要来迫害我，你真的，我求你了好不好？你别，我跟你讲啊，走法律程序就是2个人不来栽，蛮简单，好吧？不要住在一起，不要说话，不要来栽，然后2年以后自动就掰了，好不好？基本上来讲的话，只要你第2次再诉的话，基本上就维持原判了啊。明白，就是说这种人就是无视他就好了。哎呀，快点，我求，好吧，我真的我求啊！我懂。走，我终于连到了。哎呀，拜，再别来了，换个男的再来啊！没有个不是一年不能挣个30-50的男的有啥好连的呀？就是啊，拜拜。我就觉得我很傻呀，我价值又不差。再见。哎呀，蓝楼，你们听到刚刚说什么了吗？你们听到刚刚说这句话了吗？好吓人啊！他说那个男的说，哎，你的青春就是青春，我的青春就不是青春啊！这句话哎呀，太可怕了！我跟你们说啊，真的，这要不是真的，我跟你讲，我要不是出来做自媒体呀，我是永远接触不到有人跟我讲这种话的，你们知道吗？在我的生命当中是不会有这样的圈子，不会有这样的人存在在我的视线范围500米之内的，真的，我真的求好不好？不要跟我讲话了，我真的求，妈呀，我操！哎呀，我跟你们讲，换圈子啊，真的，身边把圈子换一换，磁场换一换，换血，好不好？我才不夸张，我真的不夸张。我要不是出来干自媒体，我绝对不可能有哪个男的在我的耳朵旁边说过这种话，不可能，知道吗？我们只能听啥？我跟你讲，我们在外面只能听男的讲话，就是，哎，我来买，要你买什么？我们只能听这，我们只能买呀，喜欢就买呀，我们只能听这。我们只能听这，懂不懂啊？我们只能听，喜欢就买呀，我们只能听这。我别听不了，他妈辣眼睛辣耳朵，好吓人！我才不怼，别，
说这种话别怼他，你可别怼他，你小心他揍你，你离他远点就完了，你别怼他呀，你怼他干啥呀你别怼他呀，你赶快就走远一点啊，绕着他走啊，别莫挨我就完了的，还怼什么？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我跟你们说，保持自己的能量，磁场羽毛，对不对？给自己啊拿个那个金钟罩给自己罩上。懂不懂？一定要拿个金钟罩给自己罩上。但凡是平常生活当中有一丝一毫的抿到这个人身上那个下沉的那个劲儿，赶紧走，懂不懂？1分钟都不要再多逗留。我跟你们讲，我不是今天是这样的，我上大学的时候，男孩子说要什么追我呀，什么要叫我出去吃饭什么这个那个，完了以后吃完了以后说今天这顿我们 AA 吧。我立刻把单一买，哎，我说我来，马上一出门拉黑，我真的，我此生啊都是这个行为路径，我此生都是这个行为路径。只要有人要跟我 AA， 我不会跟他 A 的，因为我觉得 AA 这个事儿吧，就对我来说，我有点就是我心里有点不认可这个事儿，我愿意买单，为什么呢？因为我不想 A， 因为 AA 都会被人说闲话，我觉得就是。他买单，他更说闲话。他跟我 AA， 我觉得如果我 A 完了，我回去把他删了，他都会跟别人女的说，这个女的真是物质，这个女的真是现实。哎呀，我就是 AA， 他把我删了，所以说我不会给别人留这种机会的。男的要跟我 AA， 我从不跟人 AA。任何时候男的要跟我 AA， 我都买单，我从不 AA。我跟你们讲，男的要 AA， 我马上买单，一买单挑头我就把人一删，我就这样的，我绝对不能欠他们的，知道吧？我不能让他们干扰到我的磁场。我真的不能让他们干扰我的磁场。我不是说 AA 有什么不对，但是呢 AA 要 AA 的人就去找要 AA 的人，对吧？这就对了。反正我不行，我就不跟他们搞，我不跟他们玩，我不跟他们来塞，知道吧？我只跟我愿意结交的人玩，我就愿意跟那男的买呀，搞啊，干什么？仅看个什么？就喜欢就买呀，我就喜欢这样的。来下一个，妈呀！你说那种要跟你 AA 的人，他还能请你吃啥好的，对不对？那买那个单能就几个钱嘛。Hello， 你好。你好，曲曲。哎，你说。终于轮到我了，这个我首先我真的是特别激动，我想先拿1分钟，我表白一下曲曲，真的，我表白一下我内心的真实感受。我觉得真的是，曲曲就像一道光，就照进了我这个30多年的这个浆糊脑里边啊。就是自从看了你直播以后呢，我就觉得我清醒点，通透点了。就是现在就想想以前的那些。这个稀巴烂的事儿，我就觉得真的是有的时候我就真的想给自己10瓶8瓶的这种鹤顶红，但是呢，后来想想还是得抢救一下，所以我原本是准备1v1的，后来我闺蜜我说你这样，你去找曲曲给你一个方向，把脉，然后你再去1v1。后来我就来了，她比我还激动，她跟我一起来的，然后她比我还激动。然后呢，我就是讲一下我的基本盘吧，真的是非常感谢曲曲啊。然后呢，我就是主要是我的需求呢，就是第一个，我想看看这段关系，我是想推进这个婚姻的，然后看看还能不能推进，然后呢推不进这段关系怎么走。我呢就是38岁，然后年薪呢大概是在15到20个，然后我也是其实跟刚才有个女生特别像，就是颜值呢大概是7、8分的这个样子，然后呢就是给别人的感觉就是特别自律啊，就是好，就是我经常会锻炼呀、等等啊，学习呀、就这些，然后别人就是看我的感觉呢，就一般男生请我第一次吃饭都是一般会选比较高端的一些餐厅的这种。然后呢？但是什么呢？有点紧张。然后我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子。但是呢，我的家庭一般，学历也是一般。然后男嘉宾呢是39岁，年薪大概就是100到300个。然后直男，然后是创一代，
创一代呢，他对自己非常抠，然后就是他刚才就像他就说他就像特别像你刚才讲的那个那个思维，他现在就是300个，每年300个的收入，他在规划800个，所以他今年又开了3个校区，就是他是这样的一个思维，所以说这也是他最打动我、最让我上头的一个点。然后我们都是扯过快乐证的。然后断断续续在一起1年半吧，总共付出可能加起来有15个。就是在一起之前呢，我的目标也很明确，我说我是准备入围的。然后呢，他的回答也很肯定啊，并给我看了他的这个房证啊、什么快乐证之类的。然后因为我上头嘛，所以不费吹灰之力，我们就在一起了。就不会吹灰之力就基本上就在一起了。然后呢，这个1年半就是分分合合。4、5次，基本上不是在分手的路上，就是在分手啊，就是这个状况。其实这个前2次分手呢都是他提的，然后后2次他提分手呢是我判断是因为没有安全感，然后后2次是我提的，然后呢我是为了推进婚恋，然后不成功。第2次和好之后呢，我见了他姐，然后他妈也去了我的直播间，然后看了，然后就是他妈说挺好的，这个就是他之后说他妈说挺好的，然后就是后来就是又分手了嘛，就是1年半就在一起1年半的时间，其实说白了在一起也就半年多的这样一个时间啊，半年多的时间。前期相处当中，我一开始有点恋爱脑，但是呢，后来我瞬间清醒了，我知道我要的是什么，然后我就是跪舔的模式啊，我就基本上跪舔，他就是一个不闻不关心，不说不做不行动的那种，就是慢慢后来就是好一点了，就是会好一些，但是也还是就跟别的男生肯定是不一样啊，就因为别的男生都是之前就是哎呀就狂舔你的那种，然后我俩有很多共同爱好，像这些打游戏啊、游泳啊、滑雪、骑车什么，就是我们分手的时候也会是当朋友一样在一起游戏、滑雪、游泳什么的，就是他说过很多次说跟我在一起啊很开心、很放松，就是有的时候，尤其是我们俩打游戏，就有的时候能打到就笑到缺氧的那种啊，就分手期间呢，还有偶尔会有点有时候有10点半。第3次分手的时间是最长的，这个是大概4、5个月。这个期间发生了很多事儿，就是他有点坚决。就之前呢，可能分手1个月，他就来找我复合，然后这分手了5个月，他有点坚决。后来我才知道，他可能有这个复婚打算，因为他19年的时候，他有过想复婚啊，他跟我说过，然后后来我也在他家看到了一个5W 的一个戒指。Hello， 我听不到了。就是你是给他前妻的，然后后来我你的网不是很好啊，怎么回事啊？可以听到。好，你说。网不好吗？对，你先接着说。是这个，因为我在他的笔记本上看到。看到他在笔记本上写的说可以复婚，婚姻自己把握。然后他有个让别人看运势的这个习惯。然后呢，就是所以说我在他笔记本上看到他肯定是找别人帮他看了啊。但这个期间呢，还发生了一个事情，就是带球了。Hello。球了之后呢，他是很坚决的，就是贼去缺。能听到吗？接着说。就是带球了之后，他是坚决不要，然后就我让他考虑，但是考虑期间他也会跟我说，要也行，但是最后呢，我们还是协商呢，他给了5个 W 就夹掉了。最后一次在一起是我说的，因为我也想在最后试一下，我心里也有预期。我说呢，就再给咱俩最后一次机会，在一起了，在一起呢，我就是该做的都做了，什么早起做饭呀，就是晚上做好饭等他回来呀，情绪价值也会给到。就差不多3、4个月的时候，我跟他提结婚，然后一开始他说，他以为我跟他开玩笑，说结什么婚，这样带个球挺好的。后来我又找他谈了1次，然后他就哭得梨花带雨的，然后什么也没说，最后说给我点时间让我这个考虑一下，因为他那段时间确实挺忙的。
在考虑期间呢，然后他也找过我2次，然后说这个要结婚啊，要结婚要孩子啊，说那孩子以后怎么养啊，什么这些之类的问题啊，就是整个就是我们主线就是分手，一说分手，我基本上就是我就从他家拿东西我就转身就走了。期间呢都是他主动发信息给我，我也没有主动给他发信息。但是在这个期间，冷静期的这个期间，我没有给他发信息，所以他就跟我说：“你怎么也不找我，也不给我发信息啊？我不找你也不找我。”然后就跟我说这样的话。后来到了约定时间的时候，我就找他谈，然后他还是犹豫不决，梨花带雨的。然后当时我看了已经开始看你直播了，然后呢，我就也是最近，然后呢，你只有3分半钟了啊。我就写了个小作文，然后我就删除拉黑了。结果他后来他又找我，然后我就最近就做了一个小手术，然后就是他最近的表现挺好的，就是又陪我去什么之前他从来没有过，然后就又陪我去医院啊，什么关心啊，做饭啊，就各种的。所以说现在我就想确认一下，我还有没有推进围城的这个可能性。你多大？你38？对。他那个女嘉宾你有没有了解过？什么情况？他前期就是他跟我讲的就是他前妻吧，就是他前妻的话是他们有一个孩子。有的时候我跟他谈的时候，我问他，我说为什么不结婚？他说怕孩子受到伤害。然后呢，他前妻是他的初恋，他25岁初恋，然后就结婚了。为什么扯快乐症？挺好的。为什么扯快乐症啊？为什么扯快乐症？扯快乐症是因为他也有小 C 了，这个后来女方也有小 C 了，然后就扯快乐症了。哎呦，你这个事儿你要么赌吧，赌就带仇吧。你要是不赌的话就算了。这个男的就顺推的话很难推动的，好吧？顺推很难推动。顺推很难推动的。他没有动机，没有动力，没有动机，没有动力，而且他还很爱对方。他就跟那个谁一样的，他就跟那个小飞总差不多，知道吗？是，就确实他说他前妻很好，就是脾气性格有的时候不太好。他前妻有什么困难，我觉得他都会帮。他就跟小飞总一模一样，听懂了吗？那就是说这个围城我就不要过多再去考虑了，是吗？你要不就说了嘛，你呢，要不然就别想着什么婚不婚恋的，知道吧？就这么开开心心的谈着，反正每天如果从早到晚都在一起呢，他的问题也不大。这男的大概率也是个单偶。你要是说非要是什么要结婚那这个那个的，那你要赌的话你就赌一把，就是这样。那就是说继续在一起，然后就是让他有付出的这方面意识吗？他有付出吗？你就看有没有，就有没有，有就是有，没有就是没有。就是这个就是不太能看得出来。要看拿到手的，我就信，别的东西都没有意义。因为我在整个过程当中，我没有主动去索取，你主动索取不就完了吗？那他说不结婚，他说这，他说那，你就说，那你每次就都哭，你说你个大男人每次就哭，你说你给我拿个50个 W 看看，你微个50个 W 看看你的诚意，对不对？你每次你搞了这么长时间，迷没搞着，每次别人一哭，哎呀回头，哎呀我也放不下，哎呀我，那你有什么价值吗？行。我大概明白你的意思了，就是说这种我是应该是，就是我还是下去1v1的话，我适合就是这个包月的，还是那种大概方向的那种，大方向的那种。你只能包月，而且是长期。这不好，这个酱不好挽救是吧？这不是因为这男的他自己是推不动的，知道吧？他自己没有这个主观能动性。对他说白了，他有你搞了这么多，他挣这么多也没看着你搞了个啥。别人在你身上一点沉没成本都没有，只有你有沉没成本。对，然后他之前有一次和好的时候，他跟我说过，他说要不咱俩和他从来不会主动说爱你啊什么，主动只说你这类的。然后有一次他就和好的时候，他就跟我说咱俩和好吧，然后呢相处1年看看，相处半年，就明年差不多能结婚。他有说过这样的话，但是哎呀，说这种话有什么用嘛？你实际付出是没有的呀，他没有成本。这男的说白了，在你这儿没成本，随便玩，不耽误事儿，懂吗？明白了。好吧，就这样啊。好的，谢谢曲曲。你们怎么不能理解这个事儿呢？对于男人来说，我跟你讲，就那小飞哥跟那个莹莹，就这个概念嘛。你要陪你就陪，对不对？你要陪着你就陪着，你要陪着我，你要照顾我你就照顾着，对吧？你要离开我，我也挺伤心，
我也挺伤心。但是呢，虽然我很伤心，但是我还是更爱我的前妻，就是这么个意思，明白？哎呀，我爱我的前妻，我想找我的前妻，然后所有的女的都变成了替代品，所有的女的都变成了轮替对象，懂吗？因为男的是不能挂空档的嘛，我跟你们讲了的，男人不能挂空档啊，是不是？男人他情感他是可能有一个唯一寄托的，但是他的身体不能挂空档，他这个两件事他是剥离的，明白吗？他是剥离的，他爱是归爱，他再爱一个女的也不妨碍他跟另外一个女的住一块儿，他不妨碍。这种时候这些女的就在自我喜欢，哎呀自己感动自己，是不是？哎，我陪着他，他最难的时候我陪着他，是吧？我对他好，我就这么耗，总有一天能耗出来。那耗得出来个鬼呀？那能耗出来个啥？耗是耗不出来的，他没有动能推动自己做这件事儿，知道吗？而且他在你身上的沉没成本不够，说白了他一点沉没成本都没有，都是你在付出沉没成本。因为对于女人来说，你的青春时间光阴，你的生育能力，这个东西它随着时间的推移它不就没了吗？是不是？所以你在他身上投入的都是你自己的沉没成本。为什么一个女的跟一个男的在一起时间长了以后他就会放不下呢？他不拿到结果他就较劲呢，不拿到结果他就有执念呢？为什么？因为他的青春不在了，因为他的这种生育的这种机能在下降了呀，这个就是本能，明白没白？这就是本能，男人不是这个样子的呀，男人不生啊，他无所谓，他多少年纪他无所谓呀，对吧？对于他来说，他如果是一个有米的男的，他40、50岁他还不是很吃香吗？对不对？他没有什么东西对他来说是一种损失啊，还是照样有大把的年轻漂亮的女孩往他身上扑啊，对吧？它是不一样的，本质上它就不一样，你们明白？我跟你们说，你们不要觉得，我们不是有句话是这么说的吗？说是，女人专情且绝情，男人多情且长情，知道吗？你们就听这两句话，一语道破男女之间的差异本质，对吧？女人专情且绝情，男人多情且长情，就是这样。就女人吧，她爱一个人吧，她就爱的要死要活，但她真正决定离开的时候呢，她基本上把这个人也是断得干干净净，她在心里她就会装进另外一个爱的人的位置了，她把这个人她就断干净了。但是男人他不是这样的，他看起来呢好像他又可以有 A 又可以有 B 又可以有 C 又可以有 D， 但是呢他内心当中的那个牵挂呢其实是很恒定的。他对一个人如果真的是投入了很多感情，他的心啊，他牵挂的这个对象往往他都是一个比较唯一和恒定的存在。他身体，但是他可以不停的轮替，他可以不停的轮替，他这两个功能分别运转，他这两个机能分别运转，明白吗？听不听得懂是这个意思。所以有的女的蛮傻呀。我昨天讲那个小飞的那个事儿，流量窜得特别快，但是后来又被举报了，所以现在没流量了。但是我在讲这个，好多人就在下面留言，哎呀你别看他在那演，他要是爱那个他前妻，怎么会今天这个女的明天那个女的？你们就不懂这个男人的本质，明白吧？他不影响，他今天这个女的明天那个女的不影响他爱那个，一点都不影响，懂吗？你看他到这儿，这个男的干嘛哭啊？是不是跟那个小飞哥一模一样？是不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是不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我就问你，哎，哭归哭，闹归闹，挽回归挽回，但是也不改变我心里爱的是那一个，对不对？难道他们都是表演型人格吗？不是，只不过他这两个机能做分离了，仅此而已，好不好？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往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啊。来下一个。
好，曲曲。Hello， 你好。请问听到吗？听得到，你说。哎呀，第一次连麦有点紧张啊。其实我的事情呢，是相对其他案例来讲，我自己觉得是比较简单一点的。但是呢，我觉得这件事情已经对我造成了一定的精神内耗了，所以我是想来你这里求一个清醒吧。我先说一下我的基本盘啊，我今年是36岁，然后我的颜值身材呢，在单位来讲算是比较靠前的，有6、7吧。然后我的感情经历呢，也是比较简单一点的，但是我是扯了快乐证，有个娃，我是在3线城市的体制内，收入呢，在我们这边来讲算是可以，是小康水平吧。但是呢，我还是很有赚钱的欲望，所以呢，我一直都有在找项目做副业，我是想同时走雌竞和雄竞2条路的。然后呢，男方呢，他是我的领导，他大我10几岁，是一个比较有能力的大佬。我们双方呢是从去年开始接触，就有意无意的就暧昧。他在任期内呢也有给我升职，我是希望通过他能取得更大的进步的。然后我们大概有半年的时间吧，是每天一起吃饭。但是呢，就是因为我的个性呢是比较那种我对着我喜欢的人，我是比较拘谨一点的，所以我们感觉虽然每天一起吃饭，但是还是熟不起来。我在他面前就比较放不开，然后所以我们的感情基础呢就一直不是很深，就很少有单独的私下的联络感情的那种哦。然后前几个月呢，他就突然间深夜里面联系我。他说他家里面呢就发生了一些很悲痛的事情，这个确实是真的，我后来就知道了。然后他让我去一趟他的住所去陪伴他，就深夜的时候，然后我也去了，而且还是进了他的房间，但是就是纯聊天，很单纯的那种。当时他给我塞了1笔米，但是我就婉拒了。也不是说我不愿意发展，我对他是挺上头的哦。但是因为是第一次面对这种场景嘛，所以我就有点不知所措，也有点表现得很别扭，然后也想悠着点来。然后呢，但是男的最喜欢你们这种了。男的那爹爹最喜欢你们这种了，扒不开的，最喜欢你们这种了。哎呀，跟个含羞草似的。撩一下张一下避开了，撩一下张一下避开了，男的可喜欢你们这号人了。不是，后来这个事情完全往反方向发展了。当时我虽然是拒绝了，但是我也有给他表现了一下我对他的崇拜和欣赏，释放了一点可得性嘛哦。然后当晚我在他的隔壁房留宿了，第二天上午我自己默默的离开了。在接下来的1个月时间里呢，我就感觉他开始疏远我了，也不再跟我吃饭了。后来呢，他就突然间又联系回我了，跟我聊了很多心里话，然后他就告诉我他准备要调到外地去了，他让我给他注册一个微信号，他说他以后去到外地他会联系我。我当时就很奇怪，为什么我在你身边的时候你不联系我，你一定要去到外地才联系我呢？现在呢，他就还有1个星期呢，就要可能大概还有1个星期左右吧，就要离开了。我看他的样子也没有进一步想发展关系的那种心思了。但是他还是有找我聊一下天，他说他有几个项目是想跟我合作。我又奇怪了，我就一个小职员嘛，他一个大苹果，他有啥项目要跟我合作呢？钓鱼吗？我现在我纠结的点呢，就是说我也不指望他现在这个阶段能在工作上能给我什么帮助了，但是我的内心还是希望跟他不要断联吧，甚至还是希望有点发展吧，毕竟我对他有点上头了。你不要翻白脸，小姐啊，你这爹爹，你本来前期你想搞爹爹，你有没有目的啊？你有没有诉求啊？有啊，就是我已经背离我的初心了。我一开始我只是希望他能给到我一点的帮助，资源也好，米也好，而且呢，他是符合我就是那种审美的，所以我还是对他还是蛮上头的。上头就拿不到结果，好不好？就这么简单啊！你想跟人家有什么发展，请你先拿到点什么让你觉得值当的东西。
如果没有拿到什么让你觉得值当的东西呢，你就不要自己一个人在这里歪歪，好不好？我现在就想说，就算我不跟他发展那方面的关系都好，我想留住他这条人脉，那我可以做点什么呢？你就正常该联系不就完了吗？平常有事没事的发个信息问候一下，发个小作文汇报一下自己最近的成长，最近的情况，遇到什么问题跟别人探讨一下，有什么需要他帮助的直接说不就完了吗？会对人家造成打扰吗？有啥好打扰的呀？我1个星期联系一次，2个星期联系一次，我打扰吗？可能我是那种比较怕事的人吧，我就会。你怕事你还搞？你怕事你还搞？你搞个毛线！别搞了。我就是还有我就纠结一点，就是如果我那晚是收了他的米的话，那我们现在会有什么结果呢？那就是有点啥的结果嘛。就有点啥嘛。其实当时我是怕他是短折，所以我当时没有马上就收。哎呦我的妈呀，小姐啊，我跟你讲啊，你们呐，就是这个思维模式完全是稀巴烂，天天在想他是什么意思啊？他是怎么想的啊？我想干什么？我想要什么？我的目标是什么？可能我的那种内心的那种能量还不够吧。我拿我放第一个字造句。他给你米，你不想要，你想跟他搞别的关系，你想要拿资源，你就直接说，你说我不需要这些东西。我想要米啊，可是我当时我是他给你多少呀？你想要？肯定是希望多一点的呀。他当时给你的多少，你知道吗？当时可能几个吧，因为就1巴掌嘛，他1巴掌拿过来是拿现米。什么叫几个呀就是5万，刚好手够拿的那种。那你想要多少呢？我想要多少啊？起码乘以10吧。50。你多大？我36。基本没戏啊，基本没戏。我告诉你啊，基本没戏。你的诉求完全就是稀巴烂的一个诉求。说白了啊，苹果类的，他们是不会这样的。苹果，我告诉你，他们有个非常大的特质。他们大部分啊，能出来搞这个稀巴烂的，他们比生意人更爱米。你一定记住这个点，好不好？他巴不得你出去跟他搞点你还想从他的口袋里往你的口袋里掏，别想了，好不好？别想了，这不是他要的。他要是搞这个事儿的话，他才不找你呢。那你觉得，我不是说当天晚上就要他那么多，我是说如果是在一起的话，这不就是你的意思吗？以这个为前提来在一起，不是这个意思吗？对呀，他怎么会这么干呢？你有什么能让他这么干的？你说他跟你帮个忙啊，或者搞了一个什么项目，搞了个什么业务，让你挣了这么多，还有的一说。就算是这样，就算你跟他真的有了这种关系，你还得返他一部分，对不对？这个才是游戏规则啊！你想让一个苹果直接跟你这么搞，那是绝对不可能的。而且你知道他为什么要什么马上要去外地了，然后他跟你什么搞这些？说白了，他就是想避嫌呐。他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他也不想把这个事儿搞得太稀烂，他马上也要掉了。他真的掉了以后，他到时候再来钓这个鱼，不方便多了吗？而且他也不用帮你什么，因为他可以顺理成章，因为有了这个关系之后，他跟你说啊，我现在的这个势力范围确实是够不到。那你觉得他如果真的去了外地，他真的还想要用另外一个微信来跟我联系吗？他就是这么想的呀，因为他肯定是他想跟你那个啥，这个是肯定是想的，但是他不希望跟你那个啥有什么风险。就是这样啊。所以他人去外地了，他再跟你那个啥，不是就更没风险了吗？可是我在他身边的时候，不就主打一个方便顺手吗？他去到外地还搞那么远，人家要那么方便，要那么顺手干什么？你们看一看最近新出的这个电影叫什么呀？这张国立他们演的那个电影，人家要的就是不方便不顺手，极为不方便极为不顺手，这样他才觉得安全。
他去到外地了，他又没有联系我，那我是不是该放下了呀？我已经告诉过你了，你想维系人脉怎么做，好吧？我已经告诉过你了啊。好的，谢谢谢谢。你们总是用你们干嘛？你们以为是什么？谈婚论嫁？我不能搞异地恋，不是谈婚论嫁，大姐。你们知道为什么那么多围内的男的，那么多有对象的男的，他们为什么要玩社交软件，然后跨越千山万水，甚至跨着国去找女孩子吗？不就主打一个安全吗？不就主打一个不惹麻烦吗？不就主打一个甩得干净吗？那主打什么呢？你们是什么思维模型？你们不是谈婚论嫁呀，姐姐们，好不好？不是谈婚论嫁，人家谈婚论嫁，人找个旁边的，人家不是，人家主打就是玩了以后不用擦屁股，懂了吗？妈呀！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想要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来回复你们。而且人家说白了，人家很多时候啊，他给这个米呀。他就是为了把这个事儿做干净，知道吗？他当下拿这个米给你，他就是希望你拿了这个米，你跟他有了这个事儿，这个事儿他是干净了，懂不懂？很多时候人就是这个想法，他所有做的一切的行为，他都是为了跟你之间的这个关系啊足够的干净，不给自己惹麻烦，明不明白？他还不欠你个啥，是不是？还天天别人在跟你谈的都是这种干干净净的东西，你们天天跟别人搞得黏不拉几的。来下一个。Hello， 你好。我是我。哎，你说。琪琪你好，终于连上了。那我就直接开始说吧。就我的现在年龄28岁，年收入8万，学历本科，父母离异的单亲家庭。然后男嘉宾的基本盘是年龄33岁，年收入12万，然后学历专科，现在就是也是普通的员工，家庭也比我家强一点，但是也比较普通。然后我们目前现在是处了3个月，现在观察他的优点是情绪比较稳定，生活习惯比较好，会照顾人，因为毕竟年龄在，还是要比我成熟一些，有主见。但缺点是我觉得结合他目前的年龄是上进心不太强，然后10点半不是太和谐。然后我现在比较困扰的点是，我跟他属于朋友推荐的对碰，偶然认识的。然后本来当时我觉得没有很着急想进围内，是想先提升自己，以后能找一个能带领我的优质一点的男生。但是他比较主动，然后就稀里糊涂的就开始谈了。一开始就觉得相处的也比较开心，就想先处着。但是随着就是因为他可能外形比较瘦，加上工作也一般，我妈妈就不太赞同，加上各种最近看您的那个直播和视频，就是有一些外界因素的影响，开始纠结是想先跟他谈着，好好享受他给我的照顾，然后也接受未来可能有一个局面是他只能给我情绪价值，照顾后方，是我自己去搞事业，还是说是快刀斩乱麻，就是不浪费时间和青春，等一个更好的人出现。然后我就自己纠结的点很多，我又怕说可能我的职业提升比较缓慢，可能过2年30岁也没有做出很大的成绩，这个市场会不会还不如现在，然后就很纠结，不知道怎么选。你自己内心当中，如果要你现在找的一个结婚对象，你自己内心当中的想要的指标是什么？你有吗？之前的指标是想要一个比我事业心强一些，能够带领我的。你要有拿数字指标啊，你觉得1年挣多少呢？1年挣多少？我觉得他一年12个没问题，但是我希望他是潜力股，
但是现在看他是没有太大的。一年12个，跟你差不多年龄或者比你大的男的，他有啥好潜力股的呢？他有啥好潜力股的呢？这是你怎么判断他潜力股呀？这，啊？就是从他的这个工作方式啊、为人相处这些看吧。这你能看得出来？你能看得出来？你自己一年挣8个，你自己也就是这普普通通的混一混，你怎么能够判断这个人就是潜力股呀？潜力股可不好判断哦，潜力股是很难判断的哦。如果你觉得一年12个的这个收入指标你认为是够的，那么我认为这个男孩就没问题。如果你想要找什么有能力的、有上进心的，那么你就必须拿他现在的收入做衡量指标。拿现在的衡量指标，就是因为他上进心差一点，所以我不知道未来我有没有那么强大的信心能够接受，就是可能你怎么听不懂我说话呢？你没听懂我说话。如果按你的标准，你找一个什么一年挣12万的男的，你就算看到他有上进心，很有可能也是你的误判，听得懂吗？就是我还是要看他现在。对了，你们有的时候啊，不看上进心还好一点，你知道吗？我跟你们说啊，这个很普通的婚恋关系里啊，最大忌讳就是自己认为自己看人有眼光的。你们要看的是一个数字结果，而不是去看你自己看人的标准。你看得懂个鬼？那是人是鬼你都看不懂，还看一个人是不是潜力股？潜力股多难看呢？潜力股可不好看呢。那我现在其实就是觉得稍微有一点少，然后我也不太确定未来我会不会就是跟他平淡的过日子，会不会心里不平衡？你有啥心里不平衡的呀？你没有什么心理不平衡的，我说了，你要不然呢，就是自己想好，我就要找个年入30的，年入50的，好，这个年入12的直接 pass 掉，以后有人跟你对碰，你直接跟他说，没有年入30的我就不见，对不对？这个就是硬性指标，对吧？年入30的，你自己年入8个嘛，我觉得你配个年入30的也到顶了，说实话，那到顶的顶了，你再往上够估计也够不着了。对，因为我就很怕，可能就是过几年之后，然后我自己也就还是你咋听？你怕什么？我跟你说话，你能不能就着我跟你讲的东西往下聊？你老活在你自己的那个疑惑里头，那个疑惑没啥好疑惑的。你怕的那个东西，它必然会发生，没啥好怕的。你年龄必然会大，好不好？就是现在就是还是有一点不甘心。如果你要找条件好的，我说了，现在制定数字指标，把这个男的直接 pass 掉，跟所有的对碰的人说，你们一定要给我介绍年入30以上的，年入30不达标我就自己来，我不跟这种人结婚就好了，听懂了吗？如果你不要用什么我看这个人上不上进，年入12也可以，如果年入12可以，你就找这个，不用找下一个了，不用找下一个了，听明白了吗？明白。那我想问一下，就是我先跟他处着这边提升自己。如果说比如说2年之后他比较着急想结婚，但那个时候我觉得还是接受不了他这个状况。你脑子不好用，你属于是知道吧？你属于脑子不好用啊，姑娘，真的。你有啥呀？你现在也就有一个不突破30的年纪，你也就是个8万的年薪。你觉得你到了30岁之后，你的整体的个人能力会增加多少呢？啊，你从8万，你能不能2年以后干到16万？那应该不能。你连16万都干不到，你还琢磨啥呢？还我提升了以后，我能不能匹配更好的？你连16万都干不到，你还能匹配啥呢？你年龄30，你在你们那个地方最看的就是年龄。你在物质上面他得不到巨额提升啊，对不对？你上去的只有年龄啊，你年龄上去了，你在你们的择偶市场里面就掉了，直接就掉完了。那就是说我现在就是还是可以先跟他处着的意思吗？妈呀！我不是说你先跟他处着，我说了，你要么就现在立刻马上把他登了，找年入30往上的，你要么就跟他结，要不然2年以后人家不要你了。
你在几线城市啊？我现在在18线的小城市。你在18线小城市，你觉得那个男的看中你什么？他不就看中你年龄还没超30？你想啥呢？你在18线城市，你找个年入30、50的，你知道有多难吗？你自己又干不到年入16，你连年入16都干不到，你还想怎么找个年入100的？哎呦！那我现在就是因为我现在还是想先提升自己，但是就是你的意思是觉得我现在也应该假如就不是跟他，也应该着急去找对象了，是吧？对呀，因为你提升不了多少，你还没听懂吗？你提升自己，你提升不了多少。哦，我明白了，就我现在主要就是考虑他这个年薪到底能不能接受就好。对，他能接受，直接跟他结；接受不了，直接跟所有的人说低于30的我不见。听懂了吗？哦，好，听懂了。妈的，天天要什么你们去判断潜力股，你们能判断出来潜力股，你们早发了。还你们判断潜力股，看人是这个世界上最难的，我告诉你。哦，好的，就这样，拜拜。我懂了。我跟你们讲啊，很多女孩子妈蠢的要死，自己挣不到几个3字儿，甚至还有的连毕业都没毕业的，书没读几天，天天想着我要用我的一双慧眼去判断谁是那个千里马。你是伯乐不？你能判断千里马呀？啊，你们是个什么？你判断千里马？你见过几个人你就判断千里马？你见过几匹马呀？你倒是。我跟你们说，你们啊，在那个收入低的人群里面想要找潜力股，最后你就被骗了，你知道不？你最后找的全是那个喜欢投机取巧的，到最后你看似找了个潜力股，你会发现这个男的他是能力不大，野心不小，然后他到处借，拆东补西，你到时候找的全是这样的，听得懂吗？你们来，有多少来我直播间里有多少那婚结的个一般般的，来，你们说我说的这个话对不对？你们多少人结婚之前看这个男的是个潜力股，其实这男的收入不高，年纪有点微微大的潜力股啊，收入不高，年纪有点微微大的潜力股，最后的结局是什么？搞了半天他是想靠买彩票发家，知道吧？搞了半天他是想靠跟别人合伙搞矿发家，然后借了一屁股债，搞了半天他是想靠某赌发家，那是潜力股，那就是你们所谓的潜力股的。你们的潜那个什么东西呢？人有多大的能力办多大的事儿，明白了吗？你有多大的能力办多大的事儿，对不对？自己有多大的能力不知道吗？自己读了几天书，自己做了几份工作，自己看过几个人，见过多大的世界，你有多大的判断能力，对不对？我判断不了的东西我不判断，是吧？我知道这个男的他现在在一个什么单位，他干到什么职级了，每年收入多少，这个是清清白白的，这个东西就是我能判断的。我不能判断的东西我搞个毛，我不能判断的东西我硬判断，一判断一个稀巴烂，对吧？我是不是说那个差生啊，他自己要做卷子啊，那个差生自己做卷子啊，他把每一道题想破了去做出来那个成绩稀巴烂，你还不如全部都选 C 还对得多一点，是不是这个道理？很差的那个学生，你是不是全部都选 C 都比你自己动脑子对得多？但凡不会的都选 C， 就比你动脑子对得多，懂吗？那脑子就不能动，因为压根就没有，你怎么动？不知道多少小女孩就这种被伪潜力股骗了，知道吧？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Hello， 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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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说话。
我看不到你，你不要退出，我看不到啊，我退出我听不到你说话，退出我听不到你说话啊。Hello， 你好。是我吗？我没有，我还以为我要再等一会儿呢。哎，是你啊，你说啊。OK， 其实你好，我是就是最近2个月才就是发现你，但是我就是从心底感谢你，因为虽然刚开始关注你，但是你分享的内容让我觉得就是在生活中起到了定海神针的作用。然后说一下我自己的基本盘，我就是今年是27了，然后美本前5，然后现在就是给大厂打工加自己创业，然后一年大概是20到30米。我不是严格意义上的那个小镇做题家，我属于美本艺术辍学，然后自学编程进厂，然后今年又重回美本，打算把那个文凭读完，然后接下来的那个男嘉宾们也都是那个美丽国的，然后单位也都是美丽国的，这边有2个围内想要咨询一下，一个是纯想发展正常婚恋，一个是想发展一下事业上的一些东西。就是先说一下事业上的吧。然后它是一个新兴的就是科技围内，30家，公司挺大的，属于突然出名，然后会和特斯拉老板一起上那个听证会的那种大围内。我们是在一个科技比赛上认识的，然后他单独邀请我去其他城市玩，然后发生了。后来他也投了我的就是公司，虽然不多，但是算是就是为我的公司背书了。然后就是反正就是大家是可以看得到我的那个界面是吗？看得到。OK， 对，然后要不你把你自己的眼睛捂起来，你看不到就当他们看不到，好吧？然后反正就是断联了，因为那个目标不是特别的一致OK，然后就是到今天断联有3个月，然后1个月前他给我发了一个祝贺我入学的信息，我也没有回，然后我就突然意识到他在行业内的影响力，然后我就是感觉想要就是重新和他攀扯上关系吧，但是不想和他发展男女关系，就纯粹是工作上的关系呀。问题就是怎么做到，是吗？然后核心就是我觉得我自己不知道怎么把握住大佬，然后这样的事情已经发展了不止1次了，很后悔。那你为什么会后悔？你想过吗？为什么会后悔？后悔就是觉得机会送到我面前，然后我没有把握住。你后悔的点是在于什么地方？你后悔的点是在于每一次你最后都不了了之了，后悔。还是你觉得开始的太快了后悔？还是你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没有拿到什么东西后悔？你到底在后悔什么？就是不了了之了会后悔。为什么会不了了之？都是谁的原因导致的不了了之？我觉得在这段关系里面，主要是我的原因是导致的不了了之，因为就是我当时是属于就是刚刚结束一段7年的关系，然后想要立马就是投入另外一段关系里面，但是他是刚刚就是扯了快乐证，然后不想要投入另外一段关系，所以说我就跟他断联了。你断联了，现在人家在跟你联系啊，那就是你还是可以随时联系啊，有什么你后悔什么东西呢？我没懂。就是我后悔，怎么说呢？就是我想要把一段就是男女关系，然后变成一段就是可以让我自己事业上用得到的一段关系。你接着跟他联系不就完了吗？可是我们2个已经是之前已经是男女关系，那又怎么样呢？就直接就说事业了。对啊，那又怎么样呢？可是如果直接去说事业的话，那我觉得我有点小，就是小鱼小虾。你为什么不试试呢？你不试试你怎么知道呢？好吧，你本来就是个小鱼小虾，你本来就是个小鱼小虾，你哪天不是小鱼小虾？你本来就是啊。是这个是没错。他不是还投了你了吗？你跟他2个人谈事业不是顺理成章的事吗？确实是啊。那我就说第2个吧。然后第2个男嘉宾是属于我想要发展正常的婚恋，他是一个就是金星行业的围内，然后在当地有一个400多的房子，然后年薪应该属于说看市场不固定，年龄是他明年50了。首先就是我很喜欢他，然后就是精神意志10点半，然后他都能满足我，我也就想发展长线。
我是就是5月份和前男友分手的当天认识他的，然后当天晚上喝多了就发生了。5月到9月这4个月，我们一直断断续续，我和我前任也是一直断断续续。然后因为我要搬到另外一个城市上学嘛，然后7月的时候我就和他说我们不合适，先不要联系了。他的攻势一直都很强烈的。我搬到纽约的第2个星期，他还来找了我一次，然后把我介绍给他朋友们说我是他女朋友。然后他来找我的第2周，我就回去找了他，然后转折来了。我跟他说我想跟你发展异地，结果他拒绝了，然后并且再也没有找过我。然后他说他的年纪在这里，然后想找一个就是就是在身边的人。然后我们当时聊的时候我哭了，然后他也哭了，我就真的很喜欢他，然后我就不是很懂，就是他怎么能这么狠心，然后说不联系就不联系。然后想要就是因为我因为工作有问题嘛，我每3、4周都要回一下他在的城市，我就在想我要不要每次回去都联系他，但是又觉得有点不好意思去联系他。姑娘啊，你这个状态你干事业干不大的，你知道吗？是吗？对的。Okay. 你的性格啊会导致你事业干不大。你要是说自己什么走雄竞，然后呢搞雄竞的过程当中嘛，又稀里糊涂的喜欢跟别人稀里糊涂的发生，稀里糊涂的发生就算了吧，啥东西没拿着就喜欢稀里糊涂的结束。稀里糊涂的结束就算了吧，完了以后呢又喜欢稀里糊涂的去舔。你干的每一件事儿都就主打稀里糊涂。你怎么做事业呀？我都不太懂了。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就是我当时因为我一个7年的感情刚分手嘛，其实我当时我们就是聊的时候，我也不是很清楚自己想要什么。是这样的，你难道不知道人跟人是不一样的吗？有的人是可以随便玩的，有的人他叫做有质量的人脉，有价值的人，我就要用慎重的方式去处理去对待。如果我想跟别人搞稀巴烂的关系，我就搞一些无关紧要的对象就完事儿。人跟人之间难道不应该是被区别的吗？你内心当中不跟你认识每一个人的时候，你内心当中都不给他做一个划分吗？把所有的人搅到一个大池子里面，都随便搞，随便搞了随便甩，随便甩了随便舔，都这样吗？你要是失恋了，你想找人找补，你上 APP 一晚上能找10个出来，影响你吗？你为什么要在这种什么大佬啊、有价值的人脉啊、有可能帮助我还投我这些人身上，你为什么要在这些人身上去搞乱七八糟呢？我觉得你说的很对，是的，所以说那这个人怎么办呢？现在就是其实当时我没有意识到就是有这么一个问题，因为当时我确实是就是很伤心，而且我很忙，然后要搬家，要就是来上学。小姐啊，我跟你们讲，你们有一点最搞笑的地方是什么，对吧？自己不知道自己就是幼稚，就是你自己干的一些事儿啊，其实压根儿就不是个事儿。然后呢，你要么的就是应该从头潇洒到尾，对不对？我要扎，我就从头扎到尾；我要不然我搞人设吧，我也是从头搞到尾。你们喜欢在2种人设之间横跳，真的，渣女人设跟那个什么纯情人设，你们喜欢在渣女人设跟纯情人设当中做横跳，知道吗？你这有什么好横跳的？你要是觉得别人就是可以随便玩，可以随便玩就随便玩，从头玩到尾就完了。你要是觉得想要慎重，那么就一开始到结尾都是好好的跟别人说话，该怎么样怎么样。你老是横跳个什么劲儿啊？对，我完全认同你这个，我就是不能就是一开始是一个态度，然后以后又是一个态度，我这个是完全认同的。但是现在就是这个已经发生了，然后怎么办？ No， 你没有明白，知道吗？你的内心里边的内耗过多了，就是你所有的脑子里现在有的这些1、2、3、4、5啊，它都应该可以被遗忘，都可以被抛弃，你都可以当做它没有发生过。因为本质上来讲，这个关系压根儿就没有你想的那么慎重，没有那么重，因为你没有用过慎重的态度来对待，在对方的眼里的视角来看待你，他并不认为你是一个非常 serious 的一个人。对，是这样。所以你没有，是你脑子里这些东西只有你一个人在这么思考，别人看你还是挺渣的。你在想，哎呀，已经发生了，怎么办？没有，就当没发生。这个就是应该你拿出来的一个状态跟态度。你想说什么说什么，想做什么做什么。你说我每次去找一下他，找呗。我不想找他，不找呗。就是想干嘛干嘛。对呀。但是以后的态度就要换一下而已。不是，你本来就是这么干的，小姐，能不能正确的认知自己的动作？
你的动作就是这样的。第一天认识想搞就搞了，想跟他发生了，然后呢发生完了以后不想联系不联系了，我又想去找他和好，我又去了，这就是你的动作。你的动作反射出来的就是你这个人不清白，你不清白就是不清白。你以为你的动作反射出来是什么智慧，还是什么沉着冷静吗？没有，你没有给人这种感觉，所以你就从头到尾你就保持一致性不就完了吗？你想找他就找他呗，不想找了就不找了呗。你想谈恋爱吗？你跟别人多说两句甜言蜜语呗。你有别的事儿忙了你就去忙呗，不就结了吗？可是我是想要属于是想跟他发展长线。长个毛的线，别人说了，异地不长线，听懂了吗？好吧。妈呀，你下去1v1吧，要不然我建议你去1v1，脑子有点糊啊，脑子极其糊，好不好？我刚才被那个就是那个就是屏幕上那些回复给影响到了，然后我没有想到我的就是账号是公开的，我还以为大家是看不到的。好，就这样啊，拜拜。你们过度糊，你看我说的是不是这个道理？你们看我说的是不是在渣女和纯情人设当中做横跳，是吧？心里觉得自己好纯情，妈做出来的全是稀巴烂，对不对？第一天认识，啪再说，对吧？搞完了以后，我们俩不合适，完了以后过2天，我也想跟你走长泽了。你说你不渣，谁信呢？然后到我这连麦变成了，我想跟他走长泽，我想跟他认真。哎呀，我觉得我有点不好意思找他。我的妈呀，你们到底是个什么东西，自己都不知道吗？自己一点都不了解自己，是吧？然后前面那个男的也是的，他明明就是不屌别人，别人跟他发消息他不屌别人，他最后搞个什么？可是我想跟他发展业务怎么办？你怎么办？你说呀，你怎么办？你不屌别人，别人怎么知道你要跟他干嘛？别人还以为什么？这女的咋回事啊？她就是那种走哪儿 sleep 到哪儿，然后就把人甩了，然后也不想屌我们了。她拉我过去投了她的公司，然后她直接啥事儿都不说了，话也不回了，这怕是个诈骗犯吧？这别人心里还在搞这种独白，知道吧？别人心里还在搞这种独白，人心想怎么投了就消失了？我投了他的公司，他消失了，他直接。你们这种状态还走雄竞，还做事业，我觉得像这样的姑娘，你们真的不要走 Z 字形，知道吧？真的不要走 Z 字形。你们要走雄竞，好好走雄竞，然后你在走雄竞的轨道上不要跟任何一个有可能跟你发生业务往来的关系的男人发生肢体接触，真的搞干净点。就像我刚刚说的，你想约想干什么，上 APP。对不对？找那些无关紧要的，反正今天加了明天删的这种班子去搞，没人管你，对不对？你要想搞事儿，你就跟这些人纯搞事儿，说不定你还强一点，是吧？你还说不定让别人觉得还有点专业能力，你还能就事论事。你们千万不能在搞事的时候搞男女关系，你们一在搞事的时候搞男女关系，你就废了，完全就是个浆糊脑子。走 Z 字形是什么意思？就是你不走直线。明白吗？走 Z 字形就是呢，你一下子想要男女关系，一下子想要事业，一下子想要男女关系，一下子想靠男人，一下子想靠自己，一下子想靠男人，一下子想靠自己，靠男人一没靠住想靠自己，靠自己也没靠住想靠男人，懂了吗？所以说你就把自己的这个行为路径拉得无限长，对不对？我们绝大部分人我们的原生家庭，我们的基本盘都是非常普通的。非常普通的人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就是你的时间你的精力用在一个点上，它都不一定出结果，你还要用在多个点位上，你就更没结果。听明白了吗？能不能认知现实？就是我们要背景没背景，家里要钱没钱，父母要认知没认知，要啥没啥，对不对？好的可能稍微还有张脸，还能混口饭，差的连颜值都没有，对不对？是主打就是个要啥没啥。那我问你，你出生的时候，别人都是那人家富二代扛着枪出来了，扛着刀出来了，别人坐着法拉利出来了，别人坐着兰博基尼出来了，你呢？你穿个草鞋出来了，是吧？你穿个草鞋出来了，然后别人开着个劳斯莱斯往前头猛冲，你穿着个草鞋，今天去那个荷花塘子里面摘个荷花，是吧？
明天跑到那个西瓜廊子里面去偷口西瓜吃，后面去摘个橘子，你是不是这个就是个搞法？听懂我意思了吗？别人本来都是带着交通工具来的，你屁都没有，然后你还在那左顾右盼，还在那一下搞这一下搞那，还在那打野，对不对？那你说你什么时候能跑到那个终点？你跟别人一起跑，你干脆就在原地躺平算了，别跑了，是不是？你就直接原地躺平多快呢？你跟自己说嘛，反正我躺着挺舒服，我躺着挺舒服，我也别跑了，压根儿反正也跑不赢，别跑，对不对？是不是这个道理？所以我的意思就是，如果我们生下来的时候本来基本盘就一般般，对吧？要啥没啥的，也最多有点颜值。像这样的，你们一定要铆定自己的目标，一门心思的往一个目标上面冲。你这样冲出来的结果比较大，知道了吗？要不然你一下想搞这个，一下想搞那，你最后啊，在这个行进的路线，把这个行进路线呢拉得无比之长。别人跑1公里的路，你跑了5公里，你本来原始速度就比别人慢，然后你还把个路径搞长了，请问你怎么赢？你赢不了嘛？它就是个无解的题，对不对？搞难的，你跟我好好搞，对吧？搞事业你也跟我好好搞，别搅得个稀里糊涂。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我再给你们打个比方，我们一定要把所有的事件呢全部打通了去理解，知道吗？我再给你们打个比方啊，一个男的啊，如果他长得又不咋地，是吧？收入也一般般，家庭条件也很一般，他什么都一般般。好，提问，他怎么能够把女生搞定？他通过什么方式？他如果通过引入竞争机制，他能不能把女人搞定？他今天扑这个蝴蝶，明天扑那个蜻蜓，他今天就在一个桌子上一下子聊一下这个女的，一下子捧一下那个女的，请问他能不能把一个女人搞定？他就是装，是不是也给我装出一副对一个女生一眼万年的样子？你们明白我的意思了吗？他装，他都给我装出一副我对你无比之忠诚，对不对？你就是我眼里的最完美的女人，对吧？是不是这个道理？但是有一个男生，他又帅又有钱，对吧？家庭条件又好，这个时候他是不是就可以今天去扑蝴蝶，明天去扑蜻蜓，蝴蝶蜻蜓还都围着他飞？他搞定女人，他需要动脑子吗？明白了没有？越是啥也没有的，越是要重点击破，把所有的力量集中在一个点上猛攻，你就能攻下来，对吧？你啥也没有，还今天这明天那，你搞个毛啊，对吧？你们再恋爱脑的女的，你也懂得这男的不能要，是不是？你再恋爱脑，你也不会被他骗，对吧？来下一个来。哎 ，Hello， 你好，我说一下我的基本盘，父母经商，小康家庭资产大概是2000个左右，中等社会阶层，中下吧，家住山东靠海小县城，然后在那里属于比较上流那种。第二就是长相8、9分，身材是不胖不瘦，70+19岁。
高中成绩优异，但是高3的时候检查出大病，耽误了学业。父母不想让我复读耽误青春，所以给我办理了休学。后来让我在北京的一所211学校里，读出国留学项目，然后根据成绩申请学校，然后出国1年拿到本科学历。我在这里特别的感谢曲曲，因为遇到您这辈子真的很幸运。我高3时期经历了常人无法想象的病痛，然后没有抑郁，并成功减重了将近50斤。然后在我父母的眼里，无论是从外表和心智都像换了一个人。我的愿望是等有实力的时候可以入闺蜜圈，好好的拥抱一下琪琪。等你哦。然后我想咨询的问题是，我穷尽方面的就是有关于我的学业和这个事业的规划。这是第二个，就是说我父亲找了10几个算命的人，说我29和30岁会结婚，但是我坚定了放弃了这个想法，我不会考虑婚恋，我就是一门心思走那个一字型。但若未来在我的事业发展过程当中，遇到了就是能够给我翅膀助力我事业的男人，我会抓住这条橄榄枝。等到时候的时候，我不会去自己在想，我会直接去1 v 1。好，我讲一下我的这个实现阶级跃迁的途径。因为我的最终的目标就是说，我和我父母最终目标都是说要让我留在北京的体制内，因为我想就像曲曲您说的是位置大于价值嘛，所以我给自己规划了路径，就是我先在这里读书，然后拿到本科项目，本科的这个学历，然后就是去英国读1年本科，然后我在英国去读1年的硕士，然后在那里就是提高我认识的圈子和人脉，并且学会赚钱。然后有2条路，我想让曲曲帮我判断一下。第一条是我硕士毕业的时候直接在北京找工作，另外一条就是硕士毕业的时候再在海外读博士，因为我家庭条件可以承担得起我的读书费用。然后读完博士之后就直接在北京找工作，不需要再出国在海外工作，因为我的最终目标不是在体制内嘛，我觉得在海外的这个实习经历对这个最终目标来讲意义不大，所以我就是想让您给我看一下。我想问一下，你所谓的一定要进体制内，你想达成的结果是做大苹果吗？就是你自己规划的路径就是一定要做大苹果是吧？所以因为是这样的，家里面确实是有大苹果的叔叔在，就是希望我可以这样子。所以说你并不是想拿大的物质结果，你是想拿权力结果。对，因为我知道我走的这个路子，我肯定不会是想拿肯定就是不可能拿很大的物质结果。但是在这个位置上，适当的会有一些居间，这个就以后是说不准。然后那你的这个行动路径没有问题。那你去国外的时候，其实我是觉得如果说你是走这个路径的话，你也是不是说不能考虑婚恋的，不是不能考虑婚恋的，因为你考虑婚恋也有可能会让你这个路径走得更快呀。明白。你去英国读书的话，去英国读书的绝大部分都还是条件很好的。在这个里边去找一个婚恋对象的话，你才20岁，你找婚恋对象的话，那是特别容易的一件事儿。您的意思是说我是在国外的院校找？你可以找到，就是说在国外读书的时候，你可以去动这个脑子，因为你说白了，什么赚米啊，什么这些东西，以你的那个年龄来说，然后你待的时间也不长，你这个路子也不是你最终想要的。你这个赚米这个事儿本来就不是你最想要的，你想要的是走苹果路径嘛。对呀，你走苹果路径，它需要的无非就是有更多的人帮你搭台子唱戏嘛。对，是吧？那搭台子唱戏这个事儿，不就是要找有实力有背景的吗？那这个实力背景具体的，它是经济实力背景还是资源实力背景，它都可以啊。
你就往这个方向去琢磨这个对象不就好了吗？您的意思是说我可以就是说遇到一个适合我的这个婚恋橄榄枝我就抓住。对呀，然后更好的助力于我的事业。哎，对呀。明白。那曲曲，那对于我这个行为路径，您有什么就是还需要有什么改正的吗？我觉得没有什么，因为你还太年轻了，知道吧？而且路是走出来的，你只能说把大方向锁死，你的大方向已经锁得很死了，对吧？你的大方向锁得很死了，在这个里边有一些节点它是无法规避的，比如说你说的这个考编的节点，它是无法规避的，对吧？回国的节点它是无法规避的。那么在其他的这些可以活动的空间里边，无非是去想什么东西能让我走这个路径走得更快嘛，上升通道更迅速嘛，无非是。就是说让我在目标 A 到达目标 B 这个过程当中，就是说做什么能让我的加速度变得更快。对呀，他就是看你跟什么样的人玩嘛，说白了，你跟什么样的人接触嘛。就是无论是我在国外读书的过程当中，还是说我回国，我尽量是往更好的那个平台上走，然后认识更多的人，助力我。对的。你无非是要多一点燃料而已嘛，对吧？那我就明白了。还有曲就是说，你也是觉得我没有必要在国外有一些实习方面的经验，是吧？不是，实习是可以实习的呀，这个都不影响，因为我说了嘛，因为你年轻，你可以去多做尝试，只不过你的每一个动作最后都规避不了要回国嘛，都规避不了要回国考编嘛。那么你所有的这些东西，他要为那个东西去服务嘛。什么样的履历更有助于我做这件事儿，你就做。我明白。我接触什么样的对象，他能够为我带来更多的资源，我就做，我就接触。行，我懂了，谢谢您，曲，谢谢。好，那就这样。再见。好，拜拜。闺蜜圈我们一般都不推，因为闺蜜圈是非常非常喜欢我，同时呢又很有实力的女生，然后呢她就愿意来加入我们闺蜜圈。我呢完完全全是把闺蜜圈当做一个交朋友的平台在用，所以为什么你们看我几乎是不推这个东西的？因为我们这个闺蜜圈不是为了让大家来找服务的，知道吧？我们的1v1啊什么都是服务，我们陪跑是服务，但是闺蜜圈的主旨不是服务，闺蜜圈的主旨是在于交友女性朋友啊，闺蜜圈的主旨是在于交女性朋友，是大家有价值的女性在一起抱团取暖，惺惺相惜，共同进步，嫁接资源，这个是我们闺蜜圈存在的意义。而且我们闺蜜圈我们也没有就是所谓的什么任何的啊，像有些人在外面瞎说我们的什么什么闺蜜圈介绍大佬，没有的，我们没有这些，我们没有这些东西，我们都是女大佬，我们闺蜜圈是就是女大佬俱乐部，明白吗？是这么一个结构。所以我一般不太推。我们不是没有男的，我们闺蜜圈目前有3个男的，我们100多个人的闺蜜圈目前就3个男的，然后这3个男的平均身家都过10个小目标。我们的男人非常的少，哎，知道吧？男人非常少，非常金贵，而且都很年轻。我特别搞笑，你们有没有发现，其实喜欢我的男大佬都是很小年纪的大佬，都不是那种年纪特别大的，都是那种年纪轻轻的，都特别的年轻，都是90后，都很年轻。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 EV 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有回复你们。你们知道为什么我们不宣传？你们看，包括我在直播间里，或者说我们平常发视频，或者说我们哪怕是圈，我们都很少宣传这个，为什么呢？因为啊，宣传越多，覆盖面越大呢，进来的人越杂，明白吧？我不靠这个项目挣米，说白了，我压根儿
不靠这个项目挣米，所以我对这个东西我的宣传很低很低，我不怎么宣传的。我们基本上是这个人，我们要看他对我极度认可，而且他很有实力，我们会告诉他我们有这个东西，那么他可能就直接来了。没有什么其他的这个对外公开宣传这些，我怕太多莫名其妙的人，因为你们知道有一些商学院呢，这个那个的，刚开始素质很高是吧？结果到后面啊，大铺天盖地的宣传的这个那个，到后面进来的人就是参差不齐呀，越来越杂呀，这个不是我想要的结果，明白吗？所以我就没有怎么太宣传这个事儿。来下一个来。Hello， 你好，你好，Hello， 是哪一个？说话。喂，有声音吗？哎，听得到，你说，我看一下稿子，我有点紧张，然后我就快速念稿子吧。稍等一下，摸一下，那个曲你好，对，我是那个经过的学员，然后1对1的老师现在也在帮助我嘛，希望我向前走。可是我觉得我这个脑子还是不太行，有点糊，可能还是要听曲骂一下吧。然后我那个我20加的，你旁边有点吵哦。对，我要不要先关一下，因为这边有人在装修。你看这门，我要再跑一点嘛，很吵吗？你换个环境，要不然。哦，那我离得再远一点。稍等一下啊。我现在好一点了吗？现在好，你说，对，然后我就20加的时候嘛，我174，然后110几，就是脸也还可以，身材也还可以，家里还可以，是有很多人追，但是我那个时候很厌男，然后我就不想结婚，然后也不想谈恋爱，然后10点半的生活我也不想要，然后我就经常跟父母吵架，因为他们管我管得很严嘛，然后就是强制去对碰了2年，然后就更厌男了，就我本来以为吧，我可能就一个人就自己这样比较开心的过了，因为自己还是可以的。然后呢，我就是生了一个病，然后就在床上躺了4年，反反复复的那种。然后当时胖到快200多斤，就很自卑，然后也很自闭，就是完全封闭的，不想跟外界接触的。然后这个时候就开始玩那个平台。然后原先的时候呢，只是想找个人陪伴的那种，然后就遇见了男嘉宾，然后我都属于那种高开低走的感情，然后他找过我2回，我都没有见，因为我不认为哪个人可以接受就是200加的这种，然后当时我们俩都互相内耗互相作，但都舍不得离开对方。然后期间我乱花嘛，然后花了200多个，然后我爸给我还掉了，他就希望我好好生活，然后戒掉这种网上虚拟的东西。然后我当时确实想停止内耗了，我就删了他，我就选择分手了，就回归了。你稍等一下，我问一下，是一个男主播吗？不是，大家都是老板，就是。那你这个200多 W 是不是花他身上的是吧？我花了他60个，他给我花了大概40个，但我们都投平台了。然后我自己当时有人找我，就是搞这种入股什么工会这种。好，接着说。反正认知也低，玩进去了那种。好。对，然后后来我就回归生活了之后，我还是很关注他。然后我发现他就有别的女人的时候，我就那种不甘心占有欲就上来了，我就反扑了。然后我们今年9月15日的时候我们见面了，然后我们发生了。一开始的时候接触的还可以，但是后面，他非要跟我搞一个那个坦白局，然后当时我那种对抗委屈就出来了，然后我就崩溃哭了，然后他就落荒而逃了。然后我其实是从今年7月份的时候，开始接触人的，然后3月份开始上班的，然后8、9月的时候我开始接触异性的，然后我这1年其实又瞎花了60个，然后我爸妈其实现在对我挺失望、挺害怕的，他们不是觉得是钱的问题，他们觉得我沉迷这些东西，然后就是怕我改变不了。不是你这60个又是花哪儿了呢？我因为就是不是又回去玩平台了吗？就是你还是打赏嘛？
就瞎搞，没有花在他身上，但是我自己，而且我也去弄了别的那种情感什么链接什么，也投你了，所以我不太懂，不是你必须把这个事儿说明白，你的米到底是花在什么地方了？我的大头是就是在平台上跟那种情感链接上面，就是找人这种精神啊什么这种的，就是还是跟刷票的性质差不多，是充值刷票，然后或者说续费，就是比如说有人陪你聊天，是陪聊吗？还是什么？对，陪聊续费，就是搞玄学啊陪聊这种东西，对的。好，接着说。然后我爸妈就很害怕，对，然后我现在就很迷茫，我不知道我要干什么，我也没有什么方向。我的问题就是一个是，就这个男的虽然我知道也没有什么价值，但是我这个沉没成本有点高嘛，我还能抓回来吗？怎么抓？然后第二个就是我父母其实一直希望我找一个照顾我的，就是他们其实不需要我能干什么，就我待在他们身边，他们就觉得可以了。但是我对婚恋没有什么执念嘛，就是想有人陪，但是现在我是想有人陪的，我有点孤单，但是我又很依赖别人。然后因为我爸妈8月份的时候同时生病住院开刀，然后我当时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我觉得好像我得有一个人，我觉得我一个人顶不住。可是我如果往婚恋走的话，就是我是很清楚要找物质的人，因为我其实花的开销也挺大的，但是我父母就觉得我其实找一个老实的，我能驾驭住的比较好。然后我是娃娃脸嘛，我不是8月9月份开始接触男性嘛，然后都是那种弟弟，就是96、97的来找我，然后我觉得这种，因为我现在对感情没有泡了嘛，我还是清醒一点了。但是就这种虽然有爱情的甜吧，但是我觉得是一阵子，也好像不是我真正。小姐，我不好意思，我确认一下，你多大？我31。你现在的工作是什么？体制内。然后每个月拿多少米？1万不到。你父母的全副身家是多少？几千个。然后他们每年现在有多少现金流的收入？没有了，就是原先我们现金流比较多，他们俩现在都退休了，所以我爸妈相当头疼。OK， 你的问题一句话来阐述。我很迷茫，我不知道应该怎么办。是这样的啊，没有那么想结婚。我不知道你找我们的老师寻求的是什么，其实就是一个长期的一个对话者吗？对，他们先是帮我吻合内心，希望我从这段垃圾关系中走出来，但是我其实也断断续续的，但我好像小半年都没走出来。是这样的啊，姑娘，是这样子的啊。我们说要走出来呢，它叫身体先行嘛。我经常说身体先行，就是你要去跟免费的人聊天，懂吗？你要学会跟不要米的人聊天，这个是你要学会的第一件事儿。这个世界上很多很多的软件，它有无数的人在上面，他每天都可以陪你聊天，你想怎么聊怎么聊，24小时都不会间断的有人要跟你聊天，你不需要去花米干这件事儿。我之前有跟我朋友聊，他聊到他都把我删了。不是跟你朋友，你不需要跟你朋友聊，你跟外面的人聊，明白吗？但是啊，我跟你讲，你其实用2个字形容叫什么叫巨婴，其实你是一个巨婴，知道吧？你是一个没有长大的，从头到尾就没有长大的小孩。这个呢，跟你的父母啊脱不了干系。你的父母啊，他们把你养成了一个巨婴。他们没有让你拥有真的独立行走的能力，情感上过度的依赖别人，这个东西我跟你说，对于你而言可以一眼看到头，那就是从年轻的时候一直被人骗到老，知道吧？有些事情呢，你已经发现自己的问题了，但是发现自己的问题要跟自己的情绪做对抗，这个才是成长。对抗就是我越想找谁，我越不找谁。我越想干什么，我越不干什么。这个才你能让你真的成长起来，否则的话，你永远都在原地踏步走。我控制不住我要找他了，我就去找他；我控制不住我要花钱了，我就去花钱。你说，你这个其实也是不断的把自己的这种东西就是恶性循环呐，滋养的越来越差，越来越不好。其实倒也不是说你要找什么样的男人的问题，我跟你讲啊。
你父母让你找什么样的男人，你完全不用听，完全不用听。你自己要找什么样的男人呢？我觉得这个事情其实也不是你首要面对的问题，因为人首先是要学会独立行走，这个才是重点。你应该要锻炼的一个能力是跟自己心里想要的东西做对抗，反方向操作，这个是你要自己下意识的去做的一件事儿。跟自己的欲望做对抗。老师现在就建议我去跟父母的关系修复，觉得我的最主要的问题好像还是跟父母的关系的问题。但是我爸妈现在他很害怕我玩手机，他也很害怕我，他希望我不要先接触外界，就是跟他们在他们身边待着。你听我讲，我再说一遍啊，你父母说什么你不用理，但是有一个前提，你不要花他们的钱。这个是巨大前提，关系是后话。独立行走的第一件事叫经济独立，你挣多少请你花多少。一个人活在这个世界上最基本就是不要给别人增添负担，知道吗？你不要因为自己贪婪，贪什么呢？贪别人的情绪价值，贪别人的陪伴，贪别人的时间，贪别人的关注，但是其实这个本质上是很自私的。你想做自己，你想干什么都可以，但是你不要给别人添麻烦，不要给你的爸妈添麻烦。你挣多少花多少。但我爸妈现在对我经济秩序听不到了，你们时间也到了，然后就反正希望我安分一点，就好。是这样的啊，姑娘，你下去我先跟你讲。首先第一点啊，你呢需要看正经的心理医生，知道吗？你需要看正经的心理医生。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我刚刚跟你讲的，你需要学习的事情是自己独处，再痛苦再难受我也要独处，知道吗？我看书也好，我跳绳也好，我学习也好，我练字帖也好，我得让自己跟自己相处，一定要学会这件事儿。第二件事就是绝对不花父母的钱，不花父母的米。我一个月挣6000，挣8000，挣1万，我规划到我每天只能花多少，懂吗？恶习啊是要靠强行的戒的，恶习是要靠戒的。我告诉你们，没有哪个恶习是可以通过自己顺其自然的消失掉的。所有的恶习一定要靠强行的对自己做出心理干预，明白吗？你明白这件事是恶习，一定要强行做心理干预。很简单，我一个月只挣1万，对不对？那么我每天只能花多少？我每天只能花300。我每天不花超300，请问我一个月怎么花超1万？是不是这个道理？我每天花300，花到300我就不能花了，我就不给自己花了。什么叫做控制不住自己？我把手机关机行不行？我拿个铁箱子给它锁起来，我拿个铁箱子把我手机一锁，对吧？所以我跟你们说，再大的困难，对吧？再大的目标，我们都要做计划的细致拆分。你们呐，不要纵容自己在一个点位上持续犯错，然后让这个错误越来越大，对不对？有什么东西是控制不住的呢？每天控制自己一遍，你不要等到哎呀1年下来花了60万了，控制不了了，哪有这么个控制法呢？对不对？每天控制自己一遍，把目标做细拆分。但是这个问题啊，我告诉你们，因为我没有过这种问题，我只能说把我自己的一些经验告诉大家，就是我是非常清晰的会给自己做财务规划的，我是脑子里有非常非常清晰的财务规划的，因为我从小就有习惯，我从小就是有习惯把我的米放在不同的几个地方存，而且我从来不办信用卡，我没有信用卡，
然后呢，我没有任何的那种什么，就是说提前花了再还的，我没有。我花的全部都是我口袋里的现米，全部都是我的存款，没有任何一分是从外面掏进来的。而且呢，我会把我的米都拆分掉，我会把我本来池子里的米就拆分掉，知道吧？我会这个卡里边装的是不能动的，这个卡里面装的是可以动的，这个卡里面装的是要买大件的，这个卡里面装的是买小件。我一直都是这样做拆分的。小的时候没有这种控制能力的时候怎么办？小的时候没有这种控制能力的是，我告诉你们，我以前小的时候我是怎么弄的？小的时候呢，我是这样的，我会把绝大部分的米存到一张卡里面，然后这张卡我是从来不带出来的，我不带在身上。我这个不带出门的这个卡，我就是在家里锁起来的。这张卡我只存不取，我都没有这个卡，我怎么花呢？我花不了啊，对不对？这是强制性的，我花不了。然后呢，我以前呢就是喜欢在钱包里边放零的这个叫什么现米现钞，放个1000，然后比如说一个星期，这个就是我的全部花销，我只花这个钱包里的钱。那你这一张一张的纸的，你花完了，你自己心里有数，你们饿死，对不对？所以啊，我小的时候就这样的。然后呢，导致我就是很多年以后，我现在不需要了，就是我现在是完全不需要去做这样的规划的。为什么？因为我已经形成行为惯性了。我大概花的米，我心里大概会有个数，这个占多少的这个百分比，我心里是大概有一个概念的。所以我怎么花，基本上它都花不超，它都在这个额度内。所以你们一定要养这种习惯，不要提前消费，不要办这些什么信用卡。然后像这样的姑娘，你一定把自己把你这个手机给它管控起来，好吗？把你每天能花的金额写出来，花了多少就往里头扣，然后花完了停止。这个毛病先改变，你再来谈其他的。要不然的话，你这个毛病都改变不了的话，你一点独立行走的能力都没有，那么你这个心病永远都治不好，好不好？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实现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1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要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来。哦，我们到点儿了。哦，我们下播了。哎呀！我的播着都忘记时间了，我的妈呀！我播着我都忘记时间了，下班了，下班了，我要下班了。来，大家一定啊，要到我们的首页粉丝群，好不好？然后找到小助理给大家的这个圈圈入口，因为大家一定要找到我们的圈圈入口，我们会在我们的圈圈里面发我平常的一些文章，对不对？你们有的时候看到各种地方截出来的一些节选，看不到全部的，对吧？你们在哪里可以看到我们全部呢？在我们的圈圈里面可以看到全部的。然后呢，你可以通过我们的圈圈链接到我们以后呢，你们可以到我们的金贵的社群，金贵的社群里边全都是脑子比较清醒的小姐妹，然后大家在一起互帮互助，对吧？如果呢你们有同城的小姐妹，还可以彼此一起出来玩一下，认识一下呀，对吧？然后互相呢勾兑一下你们的资源呐、人脉啊等等。所以我们这个社群还是很有意义的，好不好？然后让大家一起把这个金贵的关系学得更坚实，运用得更好，好吗？好啦，今天就到这里了。对了，我们这个月月底做生日会，是以做的这个10点半哼哈专场呢，然后我正好把我的这个生日会给大家接进去，所以说大家对这个生日会感兴趣的宝宝也可以到我们圈圈里面去问，好不好？好啦，今天就这样了。